测灵石碎成灰了！不可能，这石头能抗元婴期全力一击，怎么会被一个村姑磨碎？长老，我就轻轻摸了一下，这石头是不是过期了？长老，事先说好啊，我没钱，这属于设备老化，是你们宗门的维护问题。测莲石乃是灵物，方才检测结果已出，此女毫无灵根，体内没有任何灵力波动。那长老，我这算通过了吗？虽然没有灵根，但念在你天生神力，暂定为杂役级资质，准许参加第2关考核。谢谢长老。这是第1阶秘境，在里面生存3天，并获取兽核，传送阵全功率开启。大黄，进去以后要是走散了，记得闻着味儿找我，别被人骗去炖了。这就是秘境。不错，这个穿白衣的小子剑法凌厉，是个苗子。哎，这是刚才那个杂役资质的村姑。这女娃一点警惕性都没有，怕是要第一时间被淘汰出局。这是运气。这运气未免也好得过头了。怎么感觉刚才挂到了什么东西，黏糊糊的？咦，这树上的蜘蛛网挺结实啊，能不能弄点回去给二师姐织布？这不是紫雪草吗？在老家这种草满山遍野都是，猪吃了长膘特别快。没想到这城里的秘境居然还有这种好东西。大黄，警戒，别让人抢了咱们的猪草。差不多了，这趟进城也不算亏，拿去集市上应该也能换几个铜板买烧饼吃。咱还得找个地方生火做饭呢，小红都饿得啄我脚后跟了。哟，这林子里伙食不错啊，还有野猪。快跑！那是2阶巅峰的铁皮猪，别靠近！这猪长得挺壮实。城里路滑，走路得看着点。这猪我就带走了啊！走了，大黄，今晚有红烧肉吃。这块红色的区域画着骷髅头，越危险的地方野味越肥。这次考核有个最终 BOSS， 是一头变异的火焰鸟。小红，你说那玩意儿能跟你配个对不？走，去中心区看看。要是那鸟长得不顺眼，咱们就把它窝里的蛋掏了，做个西红柿炒蛋。果然是紫叶子，我就说这城里人肯定也养猪，不然种这么多猪草干什么？大黄，看来咱们运气不错。刚才我就愁这头猪光吃泔水不够长漂，这下好了，腐蚀有着落了。这土有点板结了，得松松。回头得弄点草木灰撒进去，不然明年长不出来。咦，哪来的长虫？哎呀，小红，你这嘴也太快了！他全拔了，那是紫云花呀，那是明年宗门炼丹任务的指标啊！师叔，要不要去阻止他？怎么阻止？你没看见那条蛇是怎么没的吗？你去，还是我去？他这是要干什么？生火？大黄，点火！哎，你是想把鸡烧成灰吗？小火慢炖，懂不懂？把你那嗓子眼收一收。好香啊！看来这紫叶子确实是个好东西，下次得多弄点。好了，开饭。这只先给我尝尝咸淡。那个，作为监考官，我有权检查考生的作案工具。检查工具需要连骨头都嚼碎了吗？坐下，那是考官，咬死了要赔钱的。这位弟子，刚才本执事是在检验你的试炼成果。哦，检验结果怎么样？熟了吗？熟了。不是，这不是重点。这五彩锦鸡是本次试炼的压轴考题之一，按规矩你要把它带出秘境才算得分。现在鸡没了，进了考官肚子算不算带出秘境？毕竟你也得出去不是？算你通过，但这事儿我是说检验过程，不必向外人道也。那我的分儿？满分，这只鸡算你满分捕获。多谢执事。大黄，干活啦！嘿。对了，执事，
下次想吃记得给钱，我这是小本生意。这哪里是招了个弟子，这分明是招了个土匪进村啊！这届试炼太难了，那铁皮猪皮厚的连爆烟符都炸不开。别提了，我遇到一只喷毒的兔子，差点交代在那儿。楚师兄出来了，此次试炼魁首，怕是非楚师兄莫属了。阵法要炸！哎呦，大黄别偷懒，使劲往外蹬！这也太沉了，下次得带个板车进去。长老，交卷，您看这些放哪儿？这里是宗门试炼，神圣庄严，你这是把这里当成菜市口了吗？我在村里就是这么生存的啊，看到猪就抓，看到草就割。难道城里的规矩抓到了还得放回去？这些是我凭本事抓的，算是私产。要是宗门不收，我就带回去自己养。行了，试炼只看结果，不问过程。既然带出来了，就算成绩。二阶铁皮猪活体，这猪怎么还怀着崽儿？算70分吧。二阶疯兔一对，活体40分。本次外门试炼积分榜首将聂，总分1280。接下来各封选徒，剑锋只收剑修胚子，此女无灵根，连剑都拿不稳。不要。御手风只收灵石天赋的弟子，此女不和我封道统。不要。都不管饭啊？那这第一名有什么用？能不能折现，或者给块地也行啊？既然各封都无意接收，江诺，你就去那里吧。杂役封，那里可是出了名的死地啊！听说地底下全是煞气，普通弟子进去待个把月就会折寿。而且那封主也是个怪胎，发起疯来连长老都打。长老，那个山头全是我的？对对对，整个杂役封除了封主居住的院落，其他地方随你处置。无论是种地或是干别的，没人管你。行，我去。大黄、小红，走了，咱们有新家了。大黄，你觉不觉得这地方有点像咱村后面那个乱葬岗？也是，村长爷爷说了，外面的世界都很穷，肯定养不起那么多鬼。到了，只要锄头挥得好，没有荒山变不了宝。城里的野猪身体素质这么差，太脏了，这哪里是给人住的地方？少吃点零食，待会儿还要吃饭，简直像是几百年没打扫过的废弃猪圈。有人吗？滚！师傅，这就是您的待客之道。虽说咱们封人少，但也不能见面就扬灰啊。你没感觉？感觉什么？这风挺凉快的，就是灰大了点儿。你是新来的杂役，早点滚吧，这地方不是人住的。我要种地，我不收徒弟，这封上没饭吃，没月钱。没饭吃，没钱就赚，没饭就种，房子破了就修。这土有点紧啊，起！果然还得是这种老锄头顺手，得晒晒，太长太长。师傅，地扫干净了，就是这土质看起来有点缺肥，回头我弄点肥料养养。对了，师傅，您刚才说什么来着？要我滚？我是说，既然地都翻了，那就别滚了，把地弄脏了还要我收拾。好嘞，师傅，您放心，我干活麻利，保准把这山头收拾得跟花果山似的。那师傅，我住哪儿？那间原来是关灵兽的，空了几百年了，你自己收拾。挺好，通透，而且这地基打得深，稳当。旁边这棚子稍微修修，大黄和小红也能住。师傅，您饿不饿？我抓了不少野鸡野兔，晚上烤着吃。不吃，早就地谷了，谁还吃那些五谷杂粮？既然留下了，有些规矩得跟你说清楚。第一，杂役封是宗门契地，没有资源配合。没工资？对，包吃住吗？住随你挑，吃自己解决。第二，杂役封没有护山大阵，半夜要是看到不干净的东西，别大惊小怪，也别指望我救你。没事，我不怕鬼。第三，没事别去外面惹事，要是被人打死了，我就直接把你埋在后山当肥料。师傅放心，别人不惹我，我肯定不动手。大黄，咱们好像摊上个穷亲戚。
明天咱们去赶个集，把这堆土特产卖了，应该能换几顿饱饭钱。算了，反正也是个没人要的傻子，又能翻起多大浪呢？走，大黄，咱们进城卖菜去。自家种的野菜，刚抓的野味，便宜卖啦！这卖的什么？看着跟卖的什么？大哥，这是正经的山野菜，生吃清脆，煮汤鲜美，大补。还大补，一点灵气波动都没有，凡俗之物吧？这纹路，这气息。大爷，您看来点儿，您给个实诚价，2块那个亮石头我就卖。2块零食，你管这叫野菜？大爷，您这也太不实诚了，怎么拿废石头糊弄人呢？不卖了。哎，既来之，则安之。这房子是纸糊的吗？看来只能自己动手了。大黄，往后稍稍，别绷着你。这是……住手！别动那块木头！啊！你是谁啊？碰瓷的，我可没钱啊！师妹，你把这木头劈了？是啊，这烂木头太硬了，只能劈成板子补墙了。师妹，我是木匠，修门补墙让我来，只要剩下的这些废料归我就行。就要这些垃圾？对对对，多谢师妹，师妹大义。妙啊，太妙了！这本来是我给家里那群不听话的小崽子们画的蚊窝，必须要结实，通风要好。你看能不能做？能做，必须能做。门槛弄高点，窗户结实就行。我去，这也太智能了吧！声控的。行啊，三师兄，没想到咱们杂役峰还有这等人才。就冲这把会自动接屁股的椅子，我也得给你个好评。这个点，大师兄应该在善堂备菜了，他做的饭可好吃了。厨兄，免费吗？杂役峰弟子，管饱。走，带你去吃大户。正好带点土特产，过去加个菜。肉质松散，毫无弹性，里面的灵气驳杂的像阴沟水，这种垃圾也配进我的锅？大黄，你干嘛？哪儿来的野狗，竟敢吞我的火！师兄，别冲动，这是家养的，不是野狗。师兄，我赔你还不成吗？这是……要是嫌少的话，我筐里还有。这野菜味道有点苦，就当是死狗的买命钱了，行不？你管这叫野菜？是啊，山里到处都是。不够的话，筐里还有几根萝卜，那个是喂猪的。太够了！这种等级的灵菜，必须用九转回灵切法。那个师兄，大黄好像有点消化不良。火有了，起锅！做个饭还要放烟花？成了，尝尝。淡了，没放盐，也没放猪油，这野菜本来就寡淡，要是切点腊肉进去爆炒，味道能好不少。你不懂，你不懂，这是对食材的亵渎。师兄你也吃，别客气，既然火也还给你了，菜也给你炒了，那我们两清了。糟了，这味道太臭，别把狼招来了。快吃，销毁证据。醒啦，师兄，你身子骨也太虚了，看个做饭都能晕过去。我看你晕了，那块赤缝猪肉又切了一半放在案板上，怪浪费的。
我就顺手给炖了。你怎么做的？就加水扔肉，然后放了点花椒大料。哦，我看那肉有点腥，又从筐里抓了一把干辣椒扔进去。输了。二师姐，那是我的锅。太败家了！赤鸾猪肉用紫极天火余温慢炖，这一口汤的灵力浓度，市价至少50下品灵石。50灵石一口，不能浪费，给我盛一碗。这都是钱啊，吃进肚子里就是赚的。都别抢，都有，还好炖，把碗拿来。太奢侈了，太奢侈了！烹饪手法粗糙，调味过重。肉有点老，下次记得多炖2刻钟。师傅，你醒啦？没醒，梦游呢。既然入了我杂役峰，也就是自家人了，见面礼总得给一个。师傅很少送人东西，这瓶子虽破，但用来装水不漏，能装很多水。无量天尊，这可是乾坤湖的仿品，虽然是个残次品，但要是拿去拍卖行，小师妹说好，千万别卖。行了，吃饱喝足，都散了吧。大黄，这地方虽然破点儿，但人还怪好的。既然吃了人家的饭，就得干活。那么多人要吃饭，光靠打猎可不行。明天开始种地。大黄，去那边趴着，别崩一身泥。那个方向不好，那是后山的煞气眼，我的地皮，我的资产！住手！小师妹快住手！那是地煞，碰到会死人的，而且这地皮经不起你这么砸呀！师兄，你醒了，这地确实有点板结，硬得很，我不砸碎一点，种子根本下不去。息壤？不对，但已经有了息壤的3分神性，这是火土。师兄，你干嘛呢？这土虽然还需要再沤一沤肥，千万别动！我是说，这种粗活怎么能让你一个人干？要是累坏了怎么办？小师妹，这地你打算种什么？哦，我也没什么好种子，这是我在老家路边收集的一些野菜种子，也不知道能不能活，反正混着种吧。小师妹，要不咱们还是规划一下？不用那么麻烦，长出来了谁强谁就活着呗。看好地，要是被鸟啄了，今晚没饭吃。这山里的湿气也太重了，过2天被褥都得发霉长蘑菇，回头得让4师兄买点灵石灰回来撒撒除湿。这种阴雨天最容易生虫子，赶紧去地里看看，要是菜叶子被虫蛀了，今晚就不给你煮米糠了。坏了，劲儿使大了，我就说这地太肥，不该浇那么多水，长这么快，口感肯定老，全是纤维，猪都不一定爱吃。我就说有虫子吧，小红啄准点，别把菜叶子弄坏了。这虫子看着花里胡哨的，肯定有毒，以后别乱吃这种颜色鲜艳的，小心拉肚子。长得真磕碜，虽然有点畸形，但水分看着挺足。算了，凑合吃吧，回头切片炖个排骨汤。这野草长得也太快了，把菜都挤没了，拔了。这萝卜味儿也太冲了，不行，这味儿要是飘到前山去，又要被那些讲究的师兄师姐嫌弃。你闻到了吗？好香！我感觉我的瓶颈松动了。啊，那里是那个全是废物和怪胎的杂役峰。这股气息，这是异宝出世。这味道带着土腥气，却又清灵透顶，吸一口能引动丹田全旋自转。这是万年灵芝刚出土才有的先天宝气，而且不止一株，是一窝。暴殄天物，简直是暴殄天物啊！大黄，看着有点像丹
丹顶阁的长老服饰。别瞎说，丹顶阁长老怎么会被人像扔石头一样扔出来？那地方最近邪门的很。大黄，以后警醒着点儿，这种会发光的硬壳耗子最难抓了，下次别睡这么死。你说什么？严海峰那个老东西被扔出来了？是，千真万确。有人亲眼看到严长老浑身是血的从杂役峰方向飞出，直接砸到乱石堆，到现在还在昏迷，据说连本命法宝都碎了。严海峰可是金丹初期，看来那个江诺果然有问题。那正好，去杂役峰去拜访一下这位新邻居，帮宗门除个害。师兄，这都喊了半天了，怎么还没动静？哼，怕了呗。听说昨天严海峰那个蠢货被打飞了，估计这丫头以为躲在山上不出声就能蒙混过关。御兽门楚萧前来拜访，杂役峰的人若是还没死绝，就滚出来一个喘气的。这楚萧今天是动真格的，连赤焰虎都骑出来了。那江诺也是倒霉，昨天刚得罪丹顶阁，今天御兽门就找上门了，这下不死也得脱层皮。这么多人，都是来赶集的吗？来的正好，我这一筐刚挖的大萝卜正愁没地方卖呢。我这萝卜水分足，牲口最爱吃了。江诺，少给我装疯卖傻！我是来查案的。查案？查什么案？有人偷菜？偷你大爷！有人举报你私藏凶兽，意图谋害宗门长辈，把你藏的那头凶兽交出来。我家没养凶兽啊，我就养了一条狗，还有一只鸡在山上生蛋。就这就是你的灵宠？它叫大黄，很乖的，从来不咬人。你们别吓着它。哈哈哈哈哈哈！既然你不肯交出凶兽，那就别怪我动手了。赤焰，给他点颜色看看。这猫嘴真臭，几天没刷牙了。大黄别怕，姐姐在呢，它不敢咬你。那就别怪我不客气。赤焰，让那只土狗知道什么才叫真正的兽中之王。赤焰，你怎么了？给我喷火！关键时刻掉链子，回去扣你口粮。大黄别怕，它好像哑火了，你看，这就是纸老虎，光会冒烟不会喷火。赤焰怎么了？这废物今天是不是吃坏肚子了？赤焰，你疯了吗？给我起来，咬死他们啊！我就说它是纸老虎吧，看着块头挺大，叫一声都能把自己吓趴下。还在看什么？都给我上！你们是不是没给他吃饭啊？怎么都饿晕了？畜生，给我起来！别打了，有没有点公德心啊？你把地弄这么脏，我师兄还得洗地。很好，江诺，杂役峰，我记住了。哎，你的猫不要了，不要我就拿去腌肉了啊！这帮人真没素质，随地大小便。滚开，废物！一定是用了什么禁药或者法宝，难怪那个废物敢接斗兽的茬儿。让我看看，面对真正的兽潮，你那些下三滥的手段还有没有用？这可是我最好的一件衣服，上次村口王大娘给我缝的时候还特意加了3层线呢，这才穿了几天啊！二师姐，师姐，这么巧啊，你也出来散步？站好。好了。师姐等等，师姐你帮我省了这么大一笔补衣服的钱，我也没啥好谢你的。这是我刚在后山挖的，特别新鲜，那个跟煮水喝可甜了，还能败火。这菜不错，走了。二师姐真是个好人啊，就是话少了点，人看着冷了点，其实心肠热乎着呢。走走走，回家。今天大师兄好像要做红烧肉，咱们得快点，不然都被三师哥那个木头人抢光了。笑吧，尽情的笑吧。等明天太阳升起的时候，我要让你那个破地方变成真正的地狱。你个该死的村姑！什么天生神力？不可能，绝不可能有一只土狗能吓住赤焰虎。楚师兄看来很困扰啊。谁？我是谁不重要，重要的是我也讨厌那个杂役峰的女人。你是怎么进来的？这里可是御兽门重地，只要我想，
这世上没几个地方进不来。楚师兄，你不想报仇吗？你有办法。狂暴引兽粉，只要撒一点点，就能让方圆百里的妖兽陷入疯狂，不顾一切地冲向气味源头。你想引发兽潮？这可是死罪！只要你想办法把它弄到杂役峰上，所有人只会看到是杂役峰引来的兽潮。这东西真的查不到我头上。这药粉挥发极快，1刻钟后就会彻底消失，连元婴老祖都查不出痕迹。多少钱？不要钱，只要楚师兄事成之后，把那只土狗留给我就行。我对那只狗很有胃口。7、8、9，加上地里那批快熟的野菜，要是能找个识货的买家，下个月大黄和小红的伙食费就有着落啦。傻狗，看什么呢？那边黑漆漆的，难不成还有骨头飞过来？饿了，也是。今天吓唬了那帮坏人，是不是没消化好？行啦，明天给你们加餐，我去后山挖点红色蚯蚓给你们吃。好大的腥味，要变天了。这风有点邪乎，别把我的菜苗给吹折了。长结实点啊，别怕风吹。你们可是要卖大钱的，谁要是敢给吹坏了，我就把谁填坑里当肥料。安静点，大晚上的别扰民。大师兄明天还要早起备菜呢。这药粉这么猛吗？玩大了！这么恐怖的兽潮，别说那只土狗，就算是筑基期的修士也会被踩成肉泥。江诺，这次我看你怎么死！三师弟，不用数了，数量超过5000，3阶领主至少10头，而且空气里有一股很恶心的甜腥味，是黑市那种劣质的狂暴引兽粉。有人想平却杂役峰。起！大师兄呢？在磨刀，他说今晚的夜宵可能会比较多。小师妹，回去！兽潮，是兽潮，快躲进地窖！这么多野味，自己送上门啦！咱家的篱笆可挡不住这么多客，得赶紧把圈修一修。对，就是这样，撞上去！我要把你被踩成肉泥的画面传遍整个九州！师妹！急什么急？没看见还没开饭吗？敢动我杂役峰的人，都得给我变成肉片！师兄，你轻点儿，这可是铁甲蜥，皮要是砍烂了就不值钱了。小师妹，这是兽潮，它的皮很硬，不全力砍。不用砍，它已经停了。这不可能，野兽粉失效了，还是这头犀牛本来就是个软蛋？只有一头停下有什么用？后面还有几千头，我看你怎么让他们全都停下！哎呦，别挤坏了！那头带花纹的猪，那是五花肉啊！别踩，踩烂了口感就不好了。大师兄，我们要动手吗？动个屁！再去拿几个大盆来，看样子小师妹又要搞批发了。傻狗，快跑！这大猫疯了！别怕，我皮厚。喵！啊！你不是来咬人的？我就说嘛，哪有动物不爱惜命的？看把你饿的，连火都喷不出来了，居然还要靠卖萌讨饭吃。我还以为你要吃我家狗呢。那是赤焰狮王啊，是吃活人心肝的凶兽啊！他在干什么？他在学猫叫！这不可能，这狗也有问题！我就不信了，一只狮子你能忽悠？这一山坡的兽潮，我看你怎么忽悠！
行了，都别急，既然来了都是客，总不能让你们饿着肚子回去。大师兄，别傻站着了，去帮我拿那个最大的木盆来。木盆？师妹，这可是兽巢，几千头妖兽，你打算给他们洗澡？洗什么澡？这么大工程累死谁啊？当然是开饭啊！你看他们饿的眼睛都绿了。盆呢？搞快点！这草太老了，得切碎点儿。这就对了嘛，吃饭要讲规矩。慢点吃，别抢。那个长脚的说你呢，别挤人家兔子的位置。大黄，看着点儿，谁不守规矩就把他拖出去。看来小师妹不仅能补衣服，还能补脑子。行了，吃了我家的饭就是我家的劳动力。看到那片荒地了吗？谁把地翻了，晚上加餐。大师兄别看了，回去烧水吧，我想喝口热的。这不可能，那可是狂暴野兽粉，为什么他们不杀人？为什么他们在吃草？那是妖兽啊！疯了，这个世界疯了！我去，真的是喂饭啊！这也太离谱了！杂役峰那个新来的小师妹，难道是兽神转世？标题我都想好了，震惊！数千妖兽围攻杂役峰，竟是为了这一口饭！御兽们那群家伙还得天天给灵兽喂丹药，结果人家一盆剩饭就搞定了。杂役峰同款饲料配方猜测，只要10块下品零食，买不了吃亏，买不了上当。好，很好。既然他说那是他家的劳动力，那我就成全他。联系戒律堂沈副堂主，我要实名举报杂役峰江诺私通妖族，囤积兽兵，意图谋反。动作快点！那边的风狼，别偷懒！太棒了！以前机关动力不足，现在全是免费的生物引擎。不错不错，看来只要管饭，妖兽比人听话多了。江诺，你饲养妖兽成群，囤积兵力，意欲何为？现在立刻束手就擒，随我去戒律堂受审。饭可以乱吃，话不能乱讲。我就是搞农业生产，怎么就谋反了？还敢狡辩！逍遥宗灵兽管理条例3章第18条，凡宗门弟子私人饲养灵兽不得超过3只，且必须在御兽门备案，领取灵兽意识证，违者按律当诛。你这数量，只要给他们配上甲胄，足够涂一座凡人城池了。证我有啊，进城的时候我就办了，花了80文呢。你在戏弄本座，拿这种凡俗废纸来糊弄戒律堂。况且，就算这2张算数，你这里起码有3000头，剩下的2998张证呢？他们是自愿来帮忙的义工，不属于我的私有财产。既然不是我的，为什么要我办证？哼，荒谬！那就是违规圈养，按宗规，每头罚款100下品灵石，并没收所有非法。沈堂主，这账不能这么算。首先，这些妖兽不是我们养的，是他们自己跑进来的，属于不可抗力，我们也深受其害。其次，他们在这里吃饭，那是我们出于人道主义关怀，这是善举。你们戒律堂不给颁发感动逍遥州奖状就算了，还要罚款，简直胡言乱语！他们令禁止，分工明确，若是没有妖术控制，怎么可能如此听话？不信你问他们有没有发工资？不用狡辩了，究竟是不可航力，还是妖法邪术，一验便知。昊天镜分身，若他是清白的，镜面自会清净。净光之下，当场格杀，神魂俱灭。蒋念，抬头。这玩意儿照一下，应该不收费吧？放心，不收钱。但这光照下去是要收命的。别慌，若见光变色，老二切断左侧执法弟子的气机，老四开正门，我负责那个姓沈的脖子。这就是修仙界的 X 光，不用脱衣服吧？有点暖和。领导，我要转个圈吗？背面要不要也照一下？装模作样，定是用了什么高阶的敛息法宝，我看你能撑到几时？这瓦数太大了，费不费电啊？怎么回事？昊天镜在发抖。领导，你这镜子该不会是买的冒牌货吧？质量好像不太行啊。不可能，
绝不可能。这昊天镜分身质量这么差，坏了，这看起来像是碰瓷。领导，我就说这镜子质量不太行吧，刚才都听见响声了，还要硬开，这算是自然损耗吧？这次不用我赔吧？无妨，昊天镜年久失修，阵法回路老化，与这位弟子无关。那领导，既然是工伤，我就不负责修了吧？既是工伤，那沈堂主可得好好养养，毕竟年纪大了，还要操心这儿操心那的。但是，单人饲养数量不得超过3只，按宗规，违规饲养超标按头罚款，每头100下品灵石，外加环境污染费、精神损失费，这是今天的罚单。我们走。30万，整整30万下品灵石。这还没完，沈之圭那孙子蹦劫砸一封所有对外采购权限，也就是说，咱们不仅欠了一屁股债，现在就算有钱，只要是宗门供应链里的东西，统统对我们禁售。那外面那些，要不把这狗卖了吧？我看它挺结实的，肉也多，应该能值点钱。别闹了，小师妹。那是土狗，况且现在全宗门都知道这狗是你养的，谁敢买？那我种地还债行吗？种点萝卜。来不及，萝卜长出来那时候，咱们坟头草都2米高了，而且咱们种出来的东西，没人敢收。就没有别的办法搞到快钱吗？比如有没有那种来钱快，只要力气大的活？有，不仅能搞到快钱，还能逼着沈之庚把吃进去的都吐出来。还有一个地方，只要赢了，就有大笔奖金。而且没人敢在那里卡我们的脖子。咱们去打架，不为了名次，就为了抢钱。去抢钱？那可是宗门大比，各封亲传弟子拼命的地方。咱们是杂役，上去就是当沙掰的。当沙班也比饿死强。大比的事先放放，现在的关键是。现在别说灵米，连陈年的糙米都没了。我去买，我就不信了，沈之圭能封锁采购流，还能把仿市每家店的门都封上。没货，掌柜的，你睁眼说瞎话呢？后面架子上堆的冒尖的是什么？沙子吗？那是丹鼎阁预定的炼丹辅料，不是米。钱师弟，你也别为难我，那你就去买散碎的凡人米粮吧，那个不管控。不卖，没货。戒律可有令，丹鼎阁包圆了。谁干的？丹鼎阁，他们在上游设了个洗药池，把活水全引走，剩下的那点水流过来的全是洗药的废料水，带毒。这些苗不是渴死的，是被毒死的。断人水源，毁人庄稼，这就跟杀人父母没区别。既然他们不想让我好好种地，那这规矩咱们也不用守了。买不到，1粒米都买不到。沈之圭和邱鹤龄联手了，这是要把咱们往死里逼。巧妇难为无米之炊，今晚这顿饭是做不出来了。小师妹，要不把那些妖兽放了吧？咱们几个人凑合饿一顿还能顶得住。不放！既然正规铺子不卖给我们东西，那咱们就去大自然里进点货。进货？去哪儿进？后山那是禁地，里面有5阶巨龙。那是蛟龙吗？我看那分明是行走的食材库和不要钱的肥料堆。师兄们把锅架好，水烧开。既然他们断了我们的粮道，那今晚咱们就吃点好的，补补身子。小师妹，你真的要把这株9叶芥子汁放进去？这可是炼制还魂丹的主药，市价3000灵石。放，不吃饱怎么有力气想办法？再说了，那玩意有点苦，记得多放点辣压一压。心痛吗？痛得无法呼吸。这一顿饭吃完，咱们杂役峰的资产直接缩水1半。那就多吃点儿，吃到肚子里就是自己的，总比烂在地里或者被人抢走强。开锅了，肉熟了，先吃肉。这
师兄平时肯定没少运动，肉质紧实。四师兄吃饱了吗？饱了，撑得慌。饱了就开始算账吧，剩下的家底还能撑3天。3天后要是还没钱没粮，咱们就真的只能去啃树皮了。唯一的活路在这里。5万上品乾灵，足够把沈志贵那个吸血鬼的罚单砸在他脸上，再把咱们杂役峰的地皮翻新3遍。还有盘口，现在杂役峰的赔率是1赔1万。只要我们敢下注，只要我们能赢。问题是谁去赢？那是大比，亲传弟子都会上场。楚萧是筑基后期还有4阶巅峰的本命兽，丹顶阁那边全是嗑药狂魔，剑修峰那群疯子更是。我的傀儡只是用来盖房子的。我只会切菜。我觉得师兄师姐们挺厉害的。大师兄刚才刀法快的我都看不清，要是把紫芝换成楚萧的脑袋，估计20姐那个线要是用来缝住别人的嘴或者绊住别人的脚，应该它也挺好用的。至于3师兄，你做的那个自动喂猪器，那力的我看一般的体修都挣不开。我是个种地的，那些所谓的亲传弟子，在我眼里跟地里的害虫也没什么区别。他们断我们的粮，还要罚我们的款，不就是觉得我们好欺负吗？既然没活路了，那就去把擂台砸了。干了！大不了把这条命赔进去，也不能饿死在这山上。好像确实也是一种食材处理方式。有些东西确实该缝起来。要是把傀儡改装一下，加上锯齿。师傅，咸淡适中，火候不错，想去就去，打输了别回来哭。要是打赢了，师傅给你们把那5万灵石翻倍。真的？滚去修炼，别在这儿吵我睡觉。好嘞，把咱们所有的家当都理出来，我要去盘口下注。这次要么把杂役峰输光，要么让整个逍遥宗给咱们打工。我去磨刀，我去理线，我去改图纸。四师兄，大比有规定武器类型吗？我能不能带锄头上去？规则只说禁毒、禁暗器，倒是没说禁止农具。不过你确定要拿这个？毕竟还要顺便给擂台松松土，这玩意儿趁手。这都晚上了，还去哪儿？为了拿冠军，得给大黄加个餐，顺便做个热身运动。听说后山有条长虫挺肥的。小师妹，那是瑞兽，不能吃啊！这后山荒的也太厉害了，杂草长得比人还高，路都没法走。忍忍吧，想吃肉就别讲究环境。刚才四师兄说了，那条长虫是瑞兽，咱们不能明着吃，得讲究个意外。喂，有鱼吗？或者有蛇吗？出来聊聊。安静点，吵到邻居睡觉了。这还差不多。我看你刚才的嗓门挺大的，是不是上火了？既然不上火，那就是皮痒了。我看你头顶这块皮都要翘起来了，我帮你修修。别动啊，我手很快的。叫什么叫？这才拔了1片，成色不错，做个护心镜刚好。再来2片做护膝。给我的，味道有点像李子，不过比李子香。这么客气啊？这多不好意思。我这人讲道理，既然你交了见面礼，那我就不好再吃你了。行吧，这鳞片就当是你送给大师兄的礼物了。我看你这水潭挺凉快，改天我带二师姐来洗衣服，你不介意吧？走了，以后机灵点，别见人就吼。也就是我脾气好，换个人早把你炖了。怎么还不回来？不会真出事了吧？那可是5阶蛟龙啊，就算是金丹期长老去了，也得脱层皮。回来了，没受伤吧？没被那长虫追吧？没啊，那长虫挺客气的，不仅没追我，还送了点土特产。这是5阶蛟龙的逆鳞，还有龙血菩提，
你把他宰了？没宰，活得好好的。这鳞片有点硬，我寻思着给大师兄磨把新菜刀应该够了。至于这果子，四师兄你最近算账用脑过度，不。都让让！小师妹，待会儿报名费我来交，你只要负责按手印就行。记住，咱们这次是赚钱的，别把报名点的桌子拍坏了，那是要赔钱的。知道了，师兄，我今天脾气很好的。星明所属风头，修为境界。江诺，杂役风，修为力气比较大。哼，杂役风，走错地儿了吧？找勤杂工的在后山，这里是宗门大比报名处。杂役风也来凑热闹，是不是没看过大比死人的规矩？赵执事，通融一下，宗规也没说杂役弟子不能参赛啊，以前不都有先例吗？那是以前，今年沈副堂长刚下的新规矩，为了防止低阶弟子在擂台上白白送命，有损宗门颜面，凡杂役弟子参赛，必须持有封主亲笔签发的生死令。生死令？那是核心真传弟弟子才需要的担保文书，我们只是报个名，哪需要这个？规矩就是规矩，没有封主令就滚一边去，别挡着后面的人。这位师兄，意思是只要我有封主令就能报？对。不过你那个酒鬼师傅现在估计正抱着酒坛子做梦呢，我看你们杂役风还是趁早解散算了，免得……这是折戟令，那是当年……哎呀，师傅这酒壶质量真不错，还能变形，这算封主令吗？能不能报？能报，马上报。沈卓越，你果然还没死心。既然你要护着这个野丫头，那就别怪我按规矩办事了。去安排下抽签。既然杂役风这么想出风头，那就给那个丫头挑个最硬的对手。来看一看，瞧一瞧了啊！御兽门真传楚萧夺冠热门，赔率1赔1.5，稳赚不赔的买卖。体修风的大力金刚也报名了，这可是今年的黑马。罗万维，那个号称人形工程锤的金刚体修打凡人，这根本就是虐杀呀！罗万辉，这名字听起来挺沉的，希望能扛揍一点。毕竟我最近力气好像又变大了。那丫头没什么本事，全靠这只狗有些怪力。这是散灵软骨散，只要吃一口，哪怕是金丹期妖兽，明天也得趴在地上吐白沫。果然是只蠢狗。是啊，你这蠢狗！大黄，你大半夜不睡觉吧唧嘴干什么？又偷吃屎壳郎啦？谢谢啊，给我们家狗送夜宵。你是楚萧师兄派来的人吧？我就知道，虽然他嘴巴毒，但人还怪好的嘞。做好事不留名，城里人素质就是高。可惜跑太快了，本来还想送他2根黄瓜当回礼呢。吃太急了吧？是不是撑着了？行，这就给你打水去，喝完赶紧睡，明天还要早起去赛场占座呢。确认吃下去了。属下亲眼所见，那传骨散药效极烈，属下撤离时已经听到那狗肚子里有异响，显然是肠穿肚烂的前兆。好，没了那只怪狗，江念那个村姑就是个只会挥锄头的废物。罗万坤那边安排好了吗？罗师兄已经收了您的那瓶暴血丹，答应明天一开场就下死手，绝不给那丫头投降的机会。投降？我要废了他的手脚，把他做成我在杂役风的人质，明天必死无疑。大黄啊大黄，你也太不挑食了。昨晚那个好心人送的包子虽然闻着香，但这年头食品安全是个大问题，万一肉不新鲜怎么办？来吧，这是我特意煮的消食水，喝了败败火。排完毒果然精神多了，毛都顺了。看来那包子还是有点营养的，就是添加剂多了点。换上。这是给我的，二师姐你想的真周到。我也觉得穿裙子不方便。这是给你比赛穿的，万一打架的时候踩到裙角摔了多丢人。这料子好，结实。
以后下地干活也不怕被树枝刮破了。150。四师兄，你还在算啊？咱们什么时候出发？再晚就没好位置了。小师妹，师兄的棺材本、杂役风的地契，甚至连师傅那把躺椅的带药费，全压在你身上了。要是输了，咱们全峰就只能去山下要饭了。这么严重？那我压力有点大啊。不许有压力，这是招财红，记住了，上台别客气，哪怕是用牙咬，也得给我赢下来。放心吧，师兄，为了咱们的伙食费，大黄走，我们去赚第一桶金。时间快到了，那只狗估计已经硬了。江的那丫头现在应该正哭着找铲子埋尸体呢，不知道她还有没胆量来弃权。少主英明！来了，杂役风的人来了！这就是那个要挑战全宗的杂役风，他们是不是连御风符都买不起？御风符一张要2块灵石，从杂役风走到这里也就半个时辰，还走2步怎么了？宗主，这杂役风也太不像话了，要不要让人把他们那些农具收起来？收什么收？你看那把是做饭的家伙吗？那是生火。你看那竹筐装的是水吗？天天看那帮小兔崽子飞来飞去装高人，我都看腻了。这多好，接地气，这才有活人的味儿。小师妹快坐，刚才走了那么远，累坏了吧？要不要喝水？要不要师兄给你捏捏腿？不用，这点路算什么？我平时挑粪都比这走得远。大比正式开始，第1轮淘汰赛第1场，杂役风江诺对战金刚峰雷铁臂。小师妹，输了不要紧，姿势要帅，千万别把脸打肿了，还得留着见人呢。小丫头，你是走错地方了吧？这里是擂台，不是菜市场。我知道，我是来赚钱，哦不，比赛的。就凭你，我看你是杂役风推出来送死的吧？赶紧下去，我不打女人，尤其是种地的。雷师兄真是有风度，就是跟个种地的动手，赢了也不光彩。这身皮肉看着就结实耐磨，后山那块黑杠岩地早就想开垦种点萝卜了，可惜那石头太硬，连锄头都有点坑。要是能用这撞碎，没事，我很抗造的，你尽管来，不用客气。这可是连2阶飞剑都看不动的防御啊！雷铁臂这身横练功夫，就算是筑阶初期的修士，不用法宝也很难破防。那个江诺死定了。准备好了吗？别怪我没提醒你。打架的时候，尤伯伯打铁的时候也会变得通红发亮，那时候尤伯伯就会变得特别硬，连禁区里的空间裂缝都拿手捏合起来。这大个子虽然光没有尤伯伯亮，但这层皮真的很硬吗？不会一碰就碎吧？完了，这哪是比赛？雷铁臂这一撞，就算是同阶体修也要断几根肋骨，何况是一个毫无灵力护体的农家丫头。那只狗没了主人，正好抓回去慢慢调教。这虫子壳还挺硬。这架根不是什么体修高手，而是一只不知死活的大号硬壳甲虫。这是哪来的金龟子？这种虫子最烦人，赶都赶不走，非得给它一巴掌才老实。去，别按着我，脏死！那个，我是不是用力太大了？刚才有只虫子撞我，我想把它赶开来着。赢了，屠杀！那是纯粹的力量，纯粹到不讲道理，直接侮辱噬了金刚峰的所有防御手段。这怎么可能是一个毫无灵力的废柴做得到的？一巴掌把雷铁臂拍墙里了，这不可能！雷铁臂可是体修啊，一定是演的。假赛，这绝对是假赛！金刚峰怎么可能输给一个种地的？对，演场一定是雷铁臂收了黑钱，故意配合他演戏。他们在喊啥？什么是假赛？退钱！演场假赛！他们这是没看够？要不我再把它抠出来拍一次？慢着！本座也怀疑此战有猫腻。江诺，本座怀疑你使用了某种违禁的爆发丹药，立刻把他带回戒律堂，搜身彻查。堂主英明，查他，把这作弊的农女赶出去。大比期间，除了裁判，
谁准许你借绿堂直接拿人的？宗主，此女生得太过蹊跷，若不查明，难以服众。蹊跷？那一击没有任何灵力波动，纯粹是力气大。怎么，我逍遥宗什么时候规定力气大也是违规了？可是退下，谁再敢扰乱赛场秩序，直接扔去后山喂妖兽。既然你要护着他，那就别怪我在规则之内玩死他。大家说的对啊，这就是假赛。我小师妹就是个种地的，哪有这本事？既然大家都看穿了这是演戏，那下一场肯定演不下去了。下一场的对手可是剑修，人家傲高的很，绝对不会配合。这是一个发财的机会呀！趁着赔率还没变，赶紧买江诺，下一场输，把刚才亏的钱成倍赚回来。下一场只要对方不放水，这村姑必死无疑。有点意思，明明赢了比赛，却利用信任危机反向收割资金池。这杂役峰的账房是个懂人心的高手。去，跟着那笔大资金，那个叫江诺的，可能真有点东西。吓死我了！没事的，小师妹，宗主发话了，没人敢动你。不是，我是怕把那个人给拍死了，那得赔多少钱啊？咱们峰还没还清罚款呢。放心，顶多就是全身骨头碎了一半，养个3、5年就能下地了。那就好，你只要不赔钱，咋样都行。哎呀妈，看他怎么演！赵凌云，那个号称练气期制空拳的剑修，这家伙打架从来不落地，一上场就飞到30米高空放风筝。力气大是吧？近战无敌是吧？这一次，我看你那双泥腿子能不能登上天去抓人。飞云峰是那种像麻雀一样飞来飞去的，那确实有点麻烦，锄头够不着啊。哎，二师姐，你那个纳鞋底的线团带了吗？第2轮第3场，杂役峰江诺对战飞云峰赵凌峰。杂役峰的师妹，我劝你直接认输。我的剑不长眼，若是划花了师妹的脸，不下来吗？这也没梯子，我够不着你啊！下来，修仙者交手各凭本事。你若是够不着，那便只能怪你自己没本事飞上来。可是咱们这是比武，你飞那么高，我也不能拿石头砸你吧？万一砸坏了还得赔。流云剑雨，说。这就是战术压制。在练气期，根本没有几个体修能应对这种来自空中的远程打击。这怎么跟那次在禁区里捅了马蜂窝一样，密密麻麻的，看着就烦人。还带拐弯的，那是二师姐昨天刚刚补好的，还特意绣了一朵漂亮的小云在，你赔我补丁。糟了，这赵凌峰太鸡贼了，卡死了攻击距离。小师妹那把锄头再厉，看不到人也没用啊！就像是树顶上的柿子，明明就在那儿挂着，可就是够不着。而且这柿子还成精了，不停地往下面吐核打人。这鸟飞得太高了，得用弹弓。不能再这么跑了，费鞋。而且这衣服可是二师姐一针一线缝出来的，要是弄得破破烂回去，二师姐肯定又要冷着脸好几天不说话。他已经连续跑了1炷香的时间，体力肯定已经到了极限，而我只消耗了3成灵力，胜负已定。巨剑术，赵师兄动真格的了！结束了，这一剑下去，那江诺就算不死，也得断几根骨头。这就是挑衅戒律堂的下场。都这时候了，还在翻东西？在绝对的高度优势下，他能翻出什么老话？除非他能长出翅膀飞上来。这是什么毛线球？他是打算给赵师哥织毛衣求饶吗？喂，上面那个，你飞那么高，不冷吗？那不是普通的线，那是文之的天衣无缝线。下来聊聊吧。结束了，这一击汇聚我8成灵力，就算同解体修，也要被砸成肉泥。疯了吧？拿锄头硬汉灵力巨剑！什么？起！中了！给我下来吧你！
么可能？把飞剑拽下来了，那是2品灵气啊！那根红线居然没断！剑起！起什么起？趴着吧！你这鸟飞的是不高，但这爪子不太行啊，这铁片有点软，还没我家的菜刀硬。这就晕了。二师姐的线真好用，回头得多要点，这比弹弓准多了。杂役风，江诺胜。四师兄，记得把这陶片赔偿算一下，是他先拿剑扎我衣服的。赔，必须赔，这叫精神损失费，这就是我们杂役风的实力。什么飞天遁地，只要有线，统统给你拽下来。好一个杂役风，刚才那股诡异法则波动，掰得好，掰得妙啊！一手独手掰飞剑，直接把裴律打崩了。商盟哭着封盘，咱们地气压住翻了至少10倍。四师哥，那这算工伤不？刚才那铁片挺硬，把我指甲都崩了个小白点儿。算，必须算，回去给你买最好的护手霜。飞剑的赎金不拿出1万灵石门都没有。别叫，客气点。哟，丹顶阁黄执事，想买飞剑残片，得去隔壁商盟排队。我不找你，我找他。找我？买菜吗？今天的菜卖完了。明人不说暗话，阁主惜才派我给你指条明路。啥路？铺柏油那种？别装傻，现在退赛交出那个东西，丹顶阁收你为内门弟子，需要田当管事，每月50下品灵石。50灵石，大发叫花子呢。退赛还要拿冠军奖金呢。还有，你要我交出啥东西？毫无灵根凡人怎有那种怪力？你肯定服用上古禁药，或有增强肉身秘方。明白了，这是推销假药加诈骗，村里常有江湖郎中这么干。我有病，我看你有病吧？不买，慢走不送。这枚洗髓丹价值连城，交出秘方，这就是你的。什么味儿啊？馊了吧？就这你也敢拿出来骗人？馊了，这是2品灵丹，有价无市。切，还没我灵石香。这是赤血龙参，至少万年火候。什么参？这就是个萝卜，稍微有点辣。给你一根，赶紧走，别耽误我吃饭。这种神物也是你配吃的，拿来吧你！松口，松口，我的手！想抢老子口粮，活腻歪了！哎呀，大黄，别乱吃脏东西，快吐出来！这人好多天没洗澡了，吃了拉肚子。丹顶阁执事公然闯入休息区，抢夺选手午饭，还动手伤人，这画面送戒具堂，丹顶阁脸还要不要了？你想怎么样？精神损失费、误工费、大黄一瓢窑费，一共3000灵石，不过分吧？你抢钱啊？那就5000，或者现在公放留影期。真是的，造作良食。小师妹，咱们被盯上了，以后这种零食别在外人面前吃。哦，是因为他们没见过世面，容易馋哭吗？你说什么？江诺手里有1筐万年血参，还当零食吃？千真万确，阁主，属下亲眼所见，那只是冰山一角，筐里还有更恐怖的灵草。真正的天才地宝，他肯定知道上古种植秘师。大比之后，我要他连人带筐全吐出来。通知御守门楚萧，下一场对江诺不许留手，废了他。丹顶阁免费提供3年灵寿丹。哎呦，楚大少，上一场没输够，这次来送决赛门票钱。江诺，别赢2把就得意，之前对手都是废物，下一场你会知道什么叫真正的绝望。你这是请了送葬队？介绍一下，这是你半决赛对手，幻魔魔。原来是同行，小姑娘，你的灵魂味道很特别。恐惧吧，颤抖吧，这就是你的归宿。哇，这味儿够正的，这么大排面，谁家过年杀猪呢？杀这么多？杀猪？对啊，你看那蹄头多肥，还有血肠，没灌好就漏了，怪可惜的。大个子，
这些肉卖不卖？我给师兄带回去灌香肠。幻术直击心底恐惧，这女人把尸山血海当杀猪宴，她内心充满杀戮渴望。给我开！神魔进去本源，世界枯萎真相。哎，怎么没了？我还没问价呢，你怎么吐血了？怎么回事？你不是说万无一失吗？快走，他不是人，这货我不接了，钱退给你，命要紧。四师兄，城里人都这么奇怪吗？来变个戏法也不要赏钱。楚少，别走啊！你的外援身体不太好，要不要买点我们的神药补补？小师妹，你刚才看到什么？好多猪肉。二师姐，等咱们拿到奖金，我们也杀头猪吧。我想吃杀猪菜了。你到底怎么回事？刚才为什么停手？楚少，听我一句劝，别惹他。为什么？我试图进入他内心，制造恐惧，根本进不去，那里什么都没有。他的精神世界是一片深渊。火小了，再涂点，这肉老了就柴了。杂役风的，这里是比赛重地，严禁烟火，立刻把锅撤了。小师妹还没吃早饭，打架耗体力，不吃饱怎么行？这是理由吗？再不撤，我就按扰乱赛场秩序论处，取消你们的。怎么，比赛规则里哪一条写了不许给自家徒弟做早饭？没规定，只要不把锅扔上擂台，就算战术补件。对，战术补件。趁热吃，这只鸭子是昨晚在后山抓的，肉质紧实，应该是练过腿脚的。真香！大师兄手艺越来越好了，比俺村李大娘做的还好吃。慢点吃，别噎着，吃饱了才有力气干活。都在这种时候了，他们竟然还有心情吃饭！你给我听着，今天要是赶不上台，我就把你私通魔修的事情捅出去，让正道盟追杀你到天涯海角。我尽力。半决赛第一场，杂役风江诺对战散修幻天魔，请双方选手登台。师兄师姐，我去干活了。完了，那个吃人的怪物，他吃饱了。森罗万象，开！天哪，是幻视魔的成名绝技森罗炼狱，这幻术太逼真了，连热浪都感觉得到。只要进了这片炼狱，哪怕是大成期修士也会心神失守。嚯，这城里的戏法确实有点东西，做的跟真的似的。我就说嘛，要是真火，那裁判早拎水桶上来救火了，吓唬小孩呢。这就跟村里过年喷火变脸的杂帅艺人差不多，只是道具更高级，效果更好。喂，对面的，别在那儿放烟了，呛鼻子！怎么可能无效？万鬼失信！走开，走开，别挡道！怎么停了？演完了？就这？那是地狱火海，那是索命恶鬼，你怎么可能不害怕？你到底是不是人呀？行了，别嚎了，怪吵的。既然你不肯自己下去，那我就送你一程。毕竟我也赶时间，回去还要给大黄喂饭。半决赛第二场，胜者
杂役风江诺。这丫头真是半点亏都不吃。赚了！刚才那一拳打得好，这一拳把赔率彻底打崩了。明日5时总决赛，杂役风江诺对战御兽门楚萧。滚！都给我滚！这就是你们御兽门精心培养的首席真传？就是你，谁让你进来的？如果你明天不想变成全宗门的笑话，最好把手放下。废物！你知道外面的赔率变成什么样了吗？那个杂役风的账房正在满世界收钱，而我们御兽门的脸都被你丢尽了。师傅，那女人太邪门了，我……这是老祖闭关前留下的分神符，里面封印着老祖的一道元婴期神念威压。拿着它，明天上台，我不只要你赢，我要你把那个女人碾成肉泥。是，弟子定不辱命。至于这位，虽然手段有些特殊，但为了万无一失，你自己看着办。老祖的分神符只能保你压制他，但杀不了他。那女人的肉身有古怪，你想赢彻底，就得让你的灵兽彻底进化。这是什么？枯兽印。种下此印，你的紫瞳云息会在1刻钟内返祖为上古凶兽血瞳魔尸。代价是这一战后，他会彻底废掉，甚至枯死。舍不得，想想明天输了之后，你会怎么被世人嘲笑？给我！别怪我，要怪就怪那个女人。这颗兽血可飞腾丹是你人兽合一，再加上老祖符箓，别说是个怪物，就算是金丹修士来了，也得被你撕碎。江诺，明天我会把你一块块喂给他吃。发财了，发财了！小师妹，咱这把不仅把罚款平了，还能给咱们风铺个金地砖。小师妹明天要打决赛，这顿晚饭必须得吃好。我刚去后山抓了只看着挺肥的穿山甲，正好给师妹补补力气。这料子还是不抗造，希望缝的3000根索隆丝能多撑一会儿。要是擂台塌了怎么办？我是不是该连夜去做个备用擂台塞进储物袋里？这锄头是上古神器碎片，平时用来刨地都嫌大材小用，现在居然被主人这么认真的磨，明天那个倒霉蛋怕是要惨。小师妹，再磨就秃了，明天那个楚萧肯定有什么阴招，要是打不过咱就认输，反正钱已经赚够了。这块地里长了害虫，明天要把地好好翻一遍，把虫子埋深点，正好当肥料。阁主，这东西真的值得您半夜亲自过目，不过是一节回春草的根基罢了，虽然年份足了些，但市面上也不算稀好。回春草，这若是回春草，那我丹顶阁满山的灵药就全是野草了。你闻闻，超越品阶，这是本源。这节根基里残留的生机，比我内炉练了3年的9转延寿丹还要浓郁。那个江诺根本不是什么天生神力，他是个不懂行的败家子。这种神物，他竟然拿来喂狗，甚至连狗都不吃。传我令下去，立刻去查清杂役风所有的进货渠道，尤其是水源、领土、肥料以及种子的来源。是。大比一结束，立刻切断杂役风所有的灵肥供应。另外，通知负责水利的外门执事，就说丹顶瓯炼丹需要大量净水，把通往杂役风的那条灵溪给我截断。去办吧，把网张开，别让鱼跑了。小丫头，你那把锄头或许能挖穿擂台，但你能挖穿这笼罩整个修真界的利益大网吗？早啊，小师妹。走，大黄，走啦。出发。我
我以为你会吓得不敢来。听说赢了有5万灵石，我为什么不来？而且这地怎么感觉比之前硬了？兽血沸腾丹，那是御兽门的金药，楚萧疯了吗？比赛继续，恭请老祖显圣！御兽门这是作弊，这是请家长代打，才把你杀了吗？不是单挑吗？怎么还能带爷爷上场的？无知小儿，见本座法身，为何不跪？你是谁啊？我为什么要跪？你给丫5个钱吗？牙尖嘴利，既然你不跪，那便碎了吧！死！这么大阵仗，这地基怕是要被你踩坏了。这地基打得也太差了，种地的人最讲究下盘要稳，既然站不稳，那就把土翻一翻，踩实了再说。给我开！勾住地脉节点，起！什么？这不可能！这是什么法器？土质疏松了，这下踩着踏实多了。喂，还打吗？他好像动不了了，这应该不算我破坏公物吧？是他先变那么大个光手吓唬我的。我属于那个词叫什么来着？对，紧急一血。我看他也不像能爬起来再打的样子，是不是可以判了？本届宗门大比决赛胜者，杂役风江诺。赢了，奖金的什么手法？给限灵石还是银票？我不收欠条啊！且慢，江诺，你恶意破坏大比场地，不仅要取消成绩，还要赔偿所有损失。这台子自己不结实，关我什么事？我就轻轻刨了一下，我没做错。轻轻刨一下，你知不知道这擂台下方连着地脉阵眼？你这是在挖宗门的根。那也是他埋得太浅。再说了，刚才那家伙变那么大个手拍我，我不挖坑躲躲，难道到站着让他拍？强词夺理！这一笔守家费至少3万上品灵石，这笔钱就从你的奖金里扣，剩下的由杂役风补齐。神父堂主，账可不能这么算。因选手实力超出擂台承载上链导致损毁，属于主办方设施维护不当，是质量问题。你说这是质量问题？这可是千年玄铁！千年玄铁怎么了？我家小师妹天生神力，你们既然允许她参赛，就要做好擂台被打烂的准备。还没完呢，刚才擂台崩塌的时候，我家小师妹受到了极大的惊吓。我要代表杂役风向大比组委会索赔，打个折也得赔我们要5000上品灵石吧。快把圣主挖出来！圣主！起！不打了，我不打了图。好黑，我要发芽了，我要开花了。不好，少主道心崩了，神魂受损严重。沈之贵，这也算正常切磋？此女手段残忍，毁我少主道心，必须严惩。哎呦，这时候想起规则了。
刚才他吃禁药，请老祖分身附体以大欺小的时候，你们怎么不喊停？要不是我家小师妹反应快，现在躺在那里的就是他了。要是你们觉得不服，咱们可以去请宗主评评理。好一个杂役风，这笔账我们记下了。走。别走啊！修台子的钱到底谁出啊？别想赖账啊！这是我们的奖金收款账号，还有刚才的赌盘分红，一个子儿都不能少。半个时辰内不到账，我就带着全峰去戒律堂门口上吊。赢了！原本以为只是个力气大点的怪胎，没想到竟然是一座活着的神药库。大比一结束，立刻切断供应。既然他这么会种地，没有水和肥，那种出来的神药最后到底姓什么？本座宣布，颁奖奖礼现在开始。哎呀，这台子拆得真彻底，这一锄正好切在地脉的郁结点上，顺带帮地脉通了气，妙啊，真妙！台子坏了是质量问题，不能让我们赔钱。放心，本座不仅不让你赔，还要重重赏你。这是逍遥令，剑令如见宗主，拿着它，除了禁地，宗门上下你可以横着走。掺铜的也不是纯金啊，宗主大叔，这玩意儿能抓线吗？有趣，沈卓越那个酒鬼到底是从哪儿把你捡回来的？孩子，你拿着，钱我也给你。来人，传本座法旨，封此前欠戒律堂的所有债务，另赐上品灵石1万，作为特殊人才引进费。谢谢宗主大叔，以后宗门要是还有这种拆迁，哦不，开荒的活，尽管找我。好说好说，以后宗门开荒就靠你了。恭喜江道友夺冠，鄙人陪酒算。九州商盟驻南荒分会执事。你怎么来了？这次大比的盘口是我们杂役风自己坐庄，跟你们商盟没关系，别想来分一杯羹。商盟不缺那点赌资，我们缺的是江道友这样的人才，能一锄头挖断地脉，这种神力，在某些特殊遗迹的开发中价值连城。遗迹开发是去挖矿吗？可以这么理解，商盟愿意出高价聘请江道友作为特约顾问，这是5000上品灵石的定金。只买江道友一个承诺，若日后商盟有无法开启的硬土，还请江道友出手松一松。发财了，这就是有钱人的感觉吗？1万上品灵石的奖金，加上陪酒算的5000定金，还有4师兄赌盘的分红，我这辈子都没见过这么多钱。把欠债还了，还能剩下一大半。我要买最好的种子，还要给大黄买能自动蓄满的狗盆，给小红买个纯净的鸡窝。这点石头还不够他恢复本体后塞牙缝的。15000上品灵石，扣除报名费、买通赌坊伙计的茶水费、修缮费、trợ教费、精神损失费。4师兄，你要是再敢编出一个名目来扣我的钱，我就把你种到后山去。明年这个时候还能长出2个你。师妹，这叫财务规划。咱杂役风穷了这么多年，不得存点过冬粮？上一回你说存过冬粮，结果把自己存进赌房里被人扣下，还是大师兄拿菜刀去把你赎回来的。那次赌房老板挺客气，说要是晚去一步就要把老4切片涮肉了，可惜那种肉太酸，我不做。先说正事，这1万灵石里5000拿去还了戒律堂和外面那些吸血鬼的债，咱们杂役风的地契赎回来了，剩下的5000。这回真是托小师妹妹的福，咱们一人分1000，剩下的充公修缮风头，没意见吧？这就是我在修真界的家人，一群身怀绝技却穷得叮当响的怪胎。明天一早，咱们进城消费。这锅气，这导热性，以后做饭再也不用担心锅底漏了。锋利度不错，以后缝嘴更方便了。怎么样，喜欢吗？这可是我找城里最好的金匠打的，足足花了我500灵石。掌柜的说这叫至尊帝王盆。我堂堂吞天豪上古凶兽，现在居然要用这种俗不可议的金属容器吃饭，这要是传出去，他在凶兽圈子里还怎么混？嫌不够大，
等咱们更有钱了，我给你换个浴缸那么大的，让你躺进去吃。去，那是大黄的。你的窝在树上，我也给你铺了一层金箔，别不知足。师傅，喝一杯。别高兴得太早。丹顶阁那个邱老头，你们这次赢了他下注的人，又漏了财。他那种人记仇的好。怕什么？咱们现在有宗主撑腰，还有小师妹这把锄头，谁敢来咱们就挖谁。就是，咱们杂役峰现在也是方全有资产的大户人家了。明刀明枪的擂台战好打，但那种看不见血的软刀子才是最杀人的。怎么回事？三师兄，你昨天没浇水吗？浇了啊，我还特意开了云水渠的闸门，放了足足2个时辰的水。空气里没有水汽，反而有一股淡淡的、令人不舒服的丹药味。兵来将挡，水来土掩，土掩不了，因为水没了。没水。小师妹快来，出大事了！怎么了？丹顶阁的人打上门了？正好，我正要去找他们要水。要什么水？是要发财了，全是人，山门都被堵死了。想学种地的谁？自从昨天你那一锄头把楚萧种进地里，咱们杂役峰火了。现在外面全是哭着喊着要拜入杂役峰学除法的人。我刚才数了一集会就能收这个数。送上门的钱也不是不能先赚一赚，毕竟有了钱才能买更好的水。走，去看看。江师姐，请收下我吧！我从小就力气大，能扛500斤灵米。江师姐，我想学那一招倒种楚萧，只要能让我学那一锄头的风采，我愿意交出1半身家。你们要是想学种地，我可以教；但要是想学打架，那你们找错地方了。听听，这就是大师的风范，大道至简。江师姐这是在考验我们的悟性啊！师妹，你就随便露2手，把他们镇住，然后把钱收了，这比种地来钱快。唉，行吧，那我就演示一下入门的基本功。种地第一步得有力气，你拿起来挥2下试试。这怎么可能？这必定是万金神铁打造的重宝啊！你看，这就是个普通农具，你们连锄头都拿不动，怎么种地？回去吧，别在这儿浪费时间了。快，这是什么品级的灵田？天哪，随便拔一颗都够买下半个外门了！别乱看，想死吗？杂役峰现在有宗主盯着，咱们取样，要是敢动这些药草，谁也保不住你。动作快点，阁主吩咐了，别被那只狗发现了。大黄，死狗，跑哪儿去了？刚才那个土豪说看看咱们峰的镇山神兽，还带了1箱子极品肉干当见面礼。快过来，给你洗澡那个金盆我都搬出来了。快走，这地方太邪门了。那是狗吗？刚才那一瞬间，我觉得我在面对一头元婴期的妖王。这就是跟我混的待遇，只要好好种地，哪怕是条狗，我也能让它用金盆吃饭。这热闹像是虚假的泡沫，一戳就要破。阁主，这是无价之宝，传令下去，把所有能通跑往杂役峰的水路全部截断。另外，通知坊子里所有卖灵肥和灵水的商铺，谁敢卖给杂役峰1滴水，以后就别想从丹顶阁拿走1颗丹药。既然他有这么好的土，那就让他求着送给我。这也太娇气了，才断手半天就要死。这些神药被他用稀汤和高浓度灵气喂刁了嘴，就像是吃惯了山珍海味的人突然被断了粮，还要被扔进沙漠里暴晒。这种落差足以引起剧烈的应激反应。不行，得找管水的人问问。谁？杂役峰的水停了，怎么回事？哟，这不是江师妹吗？水停了，这事儿我知道，正准备派人通知你们呢。通知什么？天灾啊！最近南荒大旱，宗门上游的灵泉水位暴跌。为了保证主峰各位长老和真禅弟子的修炼用度，宗门决定开启供水必须优先应急于内门，这也是没办法的事儿。大家都要为了宗门大局着想嘛。哼，枯水期？那为什么那边的水流得哗哗的？那是御兽峰的灵兽要洗澡。再说了，人家御兽峰交了灵水加急费，
你要是愿意交，我也能给你匀一点。多少钱？不多，每天5000灵石。5000？昨天楚萧那条灵兽车撞坏我的筐，才赔了500。嫌贵就别用。僵尸妹，我看你也赚了不少钱，不会这点都舍不得吧？行，既然是天灾，作为种地的人，我有个习惯，遇见旱情，我得亲自去水源头看看，万一是有什么石头堵住了呢？我这锄头最擅长疏通管道。快通知丹顶阁，那个疯女人往上游去了。什么天灾？什么枯水期？刚才在水利司，分明闻到了空气中那股浓郁的水灵气，正源源不断的被某种阵法强行抽走，方向正是他，这是不想让我种地呀。我听四师弟说水断了，就知道你会来这儿。上游有阵法封锁，你一个人进不去，我带了破阵的工具。师兄，这次可能有点麻烦。那个姓赵的说这是丹顶阁的地盘。丹顶阁又如何？只要是土木结构，就没有我拆不了的墙。就算是丹顶阁的墙挡了咱们的水，那也是违章建筑。好一个枯水期！师兄，开工！这墙我不喜欢。这是穿山甲3号，这个阵法的结构强度很高，但有个致命弱点在离地3尺的阵眼上，只要用高频震动切断灵力回路，3息之内就能开个门。师兄，你只管拆，谁敢拦着，我就把他种进地里。投灵大阵！这不是杂役峰的僵尸妹吗？还有顾师弟，怎么不在你们那穷乡僻壤待着，跑到我们丹顶阁的地盘上来搞破坏？那个水路不通，我们来修修。哼，修水路？这是阁主亲自布下的巨灵截流阵，乃是宗门重地，你们未经允许擅自触碰，信不信我现在就叫执法队来治你们个图谋不轨的罪名？我是江诺，你们把水切断了，我的田干了。哦，原来是为了那点水啊，僵尸妹，我们这是合理征用。最近太上长老急需一批9转还魂丹充饥贫钱，这可是宗门总含雅量的水灵气所有材。怎么，僵尸妹觉得你1亩3分地里的野菜比太上长老的丹药还重要？你们炼丹药水，难道我就不用喝水吃饭？这叫什么道理？在逍遥宗，资源永远向有价值的人倾斜。你的那些破草烂叶子，枯死也就枯死了，正好腾出地方来，让我们丹顶阁扩建药园。废话真多！既然你不开闸，那我就自己开。这可是连接着宗门护山大阵警报系统的，到时候沈直归副堂主一来，我看你有几个脑袋够砍。师妹，他没撒谎。一旦暴力破阵，不仅触发全宗警报，还会瞬间记录下攻击者的灵力波动作为铁证。这是碰瓷阵。上次为了那个破擂台，四师兄差点把裤衩都赔进去。好不容易赚回来的家底，不能再因为这种烂事折进去。师弟眼力不错嘛，还能看出这其中的门道。既然知道厉害，还不快滚！别挡着我们药道的灵气流通。这水，你们用得完吗？用不完又怎样？多余的用来洗地、浇花，哪怕是蒸发了听个响，那是我们丹顶阁的事儿。懂了，师兄，收东西，我们走。啊，就这么走了？走，人家说了这是规矩，那咱们就守规矩。既然这里的路不通，那就换条路。慢走不送。对了，回去记得给你的野草吃，别到时候烂在地里发臭了。师妹，田里的药草最多还能撑2天。谁说不管了？师兄，你刚才说那个阵法是截取上游的水，对吧？对，它是直接卡在灵河的主脉上，设了一个单向阀门。也就是说，只要我有本事搞到水不经过他们那个阀门，他们就管不着，对不对？理论上是这样，但是除了天降甘霖，哪还有无主的水？四师兄说过，这个世界上只要灵石给够，就没有买不到的东西。我就不信这偌大个修真界，连口水都要看他丹顶阁的脸色。对了，师兄，把你那个钻头留着，等我把水买回来了，咱们可能得在地下挖条新管道。既然地上不让走，那咱们就走地下。好嘞。师妹，把心放肚子里，这一片坊市的掌柜我都收，只要灵石到位，我让他们把这辈子的洗澡水都给你省下来。师兄，我们要买很多，起码得够浇透300地。老赵，来大生意了。哟，这不是财神爷钱四爷吗？什么风把您吹来了？我要买灵源真水，有多少要多少，还有腐殖灵土，要是有1阶以上的妖兽粪便发酵的更好，全包了。哎呦，钱四爷真是不巧，但这水和土，本店今日缺货。缺货？老赵，咱们也是老交情了，
昨儿我还看见你仓库里运进几十桶灵水，怎么今天就缺货了？那是客人预定的。我出双倍，真不行，3倍。老赵，做生意讲究个信字，这么多货你说没就没，是把我当傻子哄？四爷，不是我不卖，是上面发话了，谁要是敢卖给杂役风1滴水1把土，以后的丹药份额全部取消。四师兄，要不别动粗，这是生意场上的仗，动粗你就输了。我就不信这偌大个坊市全是软骨头。哎呀，手滑了，真是不好意思啊，钱道友。宁可到了听个响，也不能坏了规矩，不是？师妹，这是坊市，有执法队巡逻，不能动手。好得很，邱恒这老东西够狠，这是要把我们的根给刨了。四师兄，走吧。去哪儿？去黑市？我就不信黑市他也管得着。不用了，来不及了。我能感应到田里那些植物的生命力正在流逝。邱阁主这招釜底抽薪是高明，那杂役风就是一群没见过世面的土包子，以为有点蛮力就能在宗门立足，殊不知这修真界终究是资源说了算。那个江诺不是能种地吗？不是能拿冠军吗？我倒要看看，没有水没有肥，他拿什么种？等他那满山的灵芝枯死，到时候求着我收留。那还阁主英明。如果是普通庄稼，缺水3、5天也没事，但这可是从禁区带出来的神种，他们对能量的消耗是恐怖的。一旦断了供给，他们自身的强大能量就会反噬，将自己活活烧死。丫头，这些东西被你养刁了。以前在禁区那是没办法，现在吃惯了细仓，断供3天，神仙难救。3天时间，连去外地调货都来不及。丹顶阁阁主有令，念在同门之情，不忍见灵物枯死。若杂役风愿交出灵芝培育秘方，并由江诺立誓加入丹顶阁为奴100年，丹顶阁愿立刻开闸放水，并提供顶级灵肥。这就是他们的目的。江师妹，我劝你识相点。阁主说了，只要你签了这份灵植归属契，不仅供水恢复，还能让你破格进入丹顶阁内门做个制药条子，这可是别人求都求不来的福分。丹顶阁外门执事钱不双听令，奉丹顶阁之命，特来传达阁主之令。是药童子，说得好听，其实就是没有人身自由的高级农奴。哎呀，这位师兄，买卖不成仁义在吗？这契约条款是不是太苛刻了点儿？要不咱们坐下来谈谈分成？哼，谈什么谈？看看这些灵芝，再过2个时辰，要是没水没肥，他们就彻底废了。到时候你们杂役风不仅要背上损毁宗门资产的罪名，还得赔得倾家荡产。江诺，最后问你一遍，签还是不签？四师兄，算一下，把他打出去要赔多少医药费？按宗门规矩，私闯私宅被打残那是活该。不过考虑到他是传令使，打断一条大概罚50令使，没事，师兄出得起。你们敢？我去告诉邱鹤林，杂役风的东西宁可烂在地里喂猪，也不会给他一片叶子。好的很，你们等着，我要让你们跪着求我。赶走了苍蝇，但问题并没有解决，而且似乎更严重了。我的千年铁木！这是什么情况？他们在吃人？是饿了。丫头，你在禁区是怎么喂他们的？就以那边的河水浇，有时候大黄抓回来的妖兽流了血，也顺便埋进去当肥料。那就对了，这些草木吃惯了那些蕴含狂暴本源的东西，现在你喂的是温腾的灵水灵肥，它们本来就有点消化不良，现在好了，连这点温腾饭都断了。这就好比一个绝世大千鬼突然断了烟土，他会发疯，会本能地掠夺周围一切生机来填补空缺。
哪里是种地，这是养了一群祖宗，连凤凰火都吃。那咱们这点灵力够他们吸几口的？大黄，去弄点水来。没用的，普通的反水灵水现在对他们来说就是白开水。3天，最多3天。如果不给他们喂那种级别的东西，这片地会彻底变成死地，甚至会反噬把整个杂役峰吸成干尸。这就是他们的底气吗？就算不派人来打，光是这断供一招就能逼死我。师妹，要不咱们服个软？我看那契约里好像也没说不能赎身。不行，如果签了字，大黄会被抓去切片研究，小红会被拔毛做扇子，师兄们会被赶出宗门流落街头，而我会变成一个只会种地的傀儡。四师兄，你知道在老家遇到这种想抢我粮食的家伙，我们会怎么做吗？怎么做？把他手打断，让他知道疼。江诺，本座再给你最后跪领罪责，交出秘方，此后杂役峰一草一木，休想得到半滴灵液。完了，全完了！刚才那一嗓子是爽了，估计连出门买个馒头都会被丹顶阁的人打断腿。小师妹骂的对，对有什么用？能当饭吃吗？看这是祖宗，咱们现在跪下去把邱鹤林的鞋底舔穿，远水也解不了近渴，这地没救了。也不一定，只要看起来是活的，那就是活的。物理输液，别动。活了，二师姐牛！里面的东西是空的，我缝得住皮囊，缝不住命。二师姐别试了，师傅说了，他们是被我养刁了胃口，普通的灵气根本填不满。这是我压箱底的十全大补回魂汤，本来是打算等咱们谁快被打死的时候吊命用的，既然这草也是命，那就给它灌下去。大师兄，这汤是不是太补了？补才好，虚不受补那是庸医的说法，在我这儿，只要火候到了，石头都能给你钝化了吸收掉。我去，有毒！不是毒，是烧坏了。这帮祖宗吃惯了禁区那种纯粹的混沌本源，你这就好比给刚出生的婴儿喂烈酒，不烧死才怪。这可是我攒了3年的高阶兽。大黄，你干嘛？有用！大黄，好狗，再来点！这1亩地都靠你了。我虽然是神兽，但也不是水龙头啊。刚才那泡尿已经是他憋了1上午的存货了。得，熏晕过去了。行了，别折腾了。这些偏方也就只能吊着一口气，治标不治本。要想救活这满山的宝贝，还得找那种水。师傅是说老家那种？天地初开，清气上升，浊气下降。咱们杂役峰这地已经被用处改成了类似溪场的体质，又种了这些神物，普通的反水根本无法承载它们的生长，必须要用蕴含先天灵气，甚至是带有一丝混沌属性的真水。比如瑶池圣水，或者龙族祖地的化龙池水。师傅，你还不如让我们现在就把地卖了分家产。瑶池那是传说，龙族祖地咱们去那是送外卖。这里，这是万寿山脉的核心禁地，玉露黄泉瀑布，那是传说中6阶妖兽寒潭礁的地盘，连金丹期长老都不敢轻易靠近。大黄，6阶能不能吃？那就东西，收拾今晚出发。等等，那是禁地啊！而且现在外面全是丹顶阁的眼线，还有戒律堂的巡逻队，咱们怎么出去？再说了，这一来一回至少3天，地里的庄稼等得起吗？地里有我。哎，小祖宗，庄稼等不起，我们也等不起。至于怎么出去，二师姐，你的线纺诺叶应该还能缝点别的的吧？比如监控阵法的灵力流。缝嘴我也很擅长。三师兄，你的机关屋不是有个前行模式吗？能不能变成一块石头？石头？那太低级了。给我半个时辰，我能把它伪装成一座移动的茅厕，不对，是一座假山，保证连神识都扫不出来。好，大师兄，带上你的锅，今晚要是抓到那条泥鳅，咱们现场做水煮鱼。出发！得令！我要把那口祖传的乾坤炖肉鼎带上。行了，别在这热血沸腾了，要滚赶紧滚，别耽误我睡觉。记得，要是回不来，就把欠条都带在身上，别留给师傅我还。三师兄，
能不能把你那条大腿收一收？再挤下去还没出宗门，我就要算工伤了。嘘，别吵。刚过去一队执法弟子，沈志贵那个变态，大半夜不就把巡逻频次加了3倍？应该不远了吧？按照村长爷爷的标，出了这个大门，往西走800里，看到2座长得像馒头的山，中间那条缝就是。小师妹，那不叫馒头山，那是双煞峰。还有那个红圈，你确定村长爷爷写的是冰镇西瓜？对啊，这几个字我认识，水凉瓜甜，必死。那是上古神文，那是万寿水文低到能冻裂元婴，里面住的那条寒潭蛟，可是咱们踪迹都要绕道走得很绝色。小红，你怕冷吗？你看，有暖气，不怕。这不是暖气的问题，只要有水就行。我不管它是胶还是泥鳅，只要它的洗澡水能救活地里的庄稼，我就敢去舀。那要是他不给呢？那就把它抓回来，给地松土。刚好咱家缺个浇水的长工。到了。按照规律，戒律堂的巡逻队还有半炷香时间会经过这里。阿师姐，看你的了。只要是编织出来的东西，就有拆解的方法。快，我只能维持10息。前面就是万寿山脉的外围了，只要进了林子，宗门的监控阵法就失效了。但同样的，我们的命也不归宗门管了。怎么说，是大吉吉还是大凶？怪了，怎么怪？卦象显示行大凶，按照常理，大凶之兆就是9死1生。那我们回去。但这枚钱居然立住了，意思是我们要么死无全尸，要么发一笔横财。这不就是说高风险高回报吗？做生意不都这样？不，小师妹，这卦象的意思是风险是我们的，回报可能是你的。被发现了，是沈志贵的亲卫队。好。是杂役峰的人，追吗？前面是万寿山脉，这种深夜进去，就算是筑机器也活不过2个时辰。他们这是慌不择路，找死去了。没追上来吧？没追来，他们不敢进来的。这里已经是外围深处了，妖兽横行。这里很危险吗？当然危险，万寿山脉的妖兽都有极强的领地意识。大黄，别乱做标记，这会激怒领地主人的。这附近的妖兽怎么好像都搬家了？可能是嫌它味道大吧。你看，连妖兽都受不了这味道。行了，既然安全了，就把地图拿出来再确认一下。我们现在在这里，穿过这片野猪林，再翻过那座猴子山，就能看到那条河了。小师妹，那是铁背苍熊领地和狂暴魔猿峰，能不能稍微尊重一下那些霸主？哦，熊和猴子，熊掌好像挺补的，猴脑算了，那个太残忍，还是吃猴头菇吧。小师妹，咱们这次出来的成本核算我已经列好了，如果能顺手带点这种土特产回去，大概能覆盖掉那一锅大补汤的亏损。那就顺路抓点。有人在哪儿？后面，身上带着浓重的药味，不是戒律堂的人。你是说和那个想要我命的邱老头一样？丹顶阁，看来他们不仅想断我们的粮，还想要我们的命。几个人？3个，一直在顺着我们的痕迹追踪，距离不超过5里。跑是跑不掉了，他们既然敢追进来，肯定带了追踪气息的法宝。咱们身上这股火锅味儿，隔着10里地都能闻到。那怎么办？师兄，你们记得刚才3师兄说的那个铁背苍熊吗？记得啊，怎么了？既然他是这一片的霸主，那领地意识应该很强吧？如果有人在大半夜闯进他的卧室，还在他门口放鞭炮，你说他会怎么样？借刀杀人？不是请君入瓮。既然他们喜欢跟，那就带他们去见见这里的地头蛇。刚好我也想看看这熊皮能不能剥下来做件皮袄。冬天快到了，师傅那老寒腿怕冷。走吧，带路。这地方不错，风水好，适合埋人。小师妹，咱们离得是不是太近了？这可是5阶妖兽，相当于人类的金丹后期是元婴初期。他打个喷嚏我就得散架。怕什么？他睡得正香呢。而且我们又不进去，只是在这里做个剧目。村里的老人说过，抓野猪最好的办法就是在他必之路上设套。那是抓野猪，咱们身后追着的可是3个筑基期的杀手，手里还有法宝。你这根藤蔓，这藤蔓怎么有点像古籍里记载的困龙藤？这
什么龙腾，这就是路边的野草，韧性稍微好点儿。以前大黄不听话乱跑，我就用这个绊他，一绊一个准。这玩意儿根本不是藤蔓，是上古神木的半身根须，一旦缠上，连空间法则都能锁死，越挣扎勒得越紧。好了，陷阱设好了，四师兄，算盘借我用一下。干嘛？做个诱饵，那些人是冲着钱和配方来的，如果不给他们点希望，他们怎么敢去招惹那头熊？这群杂役风的废物倒是挺会躲，竟然找了个天然山洞当掩体。是，好像有点不对劲，这也太安静了，而且这股腥味……万寿山脉本来就是妖兽的地盘，有点很正常。他们慌不择路进了这里，正好成了瓮中之鳖。那几个废物里，只有那个厨子有点蛮力。那是钱不空的本命法宝，他们肯定就在洞里，连法宝都来不及收，说明已经是强弩之末了。好机会，直接动手，封住洞口，逼他们交出种植秘方。烈火掌，给我滚出来！什么东西？铁背苍熊，5阶妖兽，这里怎么会有这种怪物？啊！分头跑！该死的杂役风，该死的江诺，竟然敢阴我！啊！什么鬼东西？不，别走，放我下来！还挺好看。三师兄，那个方向是哪里？信号暴露我们的位置，而且那个方向正好卡在我们去瀑布的必经之路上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不解决掉接应的人，我们就没法去打水。不仅没法打水，很可能连骨头渣子都不剩。这信号级别很高，走快点！谁敢拦我浇地，我就把他种进土里当肥料。好，我们走，走。哼，这群废物，抓几个杂役竟然用了血丹令，传令下去，启动绝户阵，哪怕把那片林子烧光，我也要那个女人的尸体和她脑子里的东西。是绝户毒烟，秋鹤林这是疯了，在万寿山脉放这种断子绝孙的毒，也不怕引来兽皇暴动。他不是疯，他是太有钱了。启动一次绝户阵，起码要烧掉3000上品灵石。有这钱直接给我，我把小师妹绑去丹顶宫都行啊。四师弟，你要是敢把我卖了，大黄就把你的账本全吃了。往那边走，那边是阵法灵力流动最薄弱的地方，也是最省钱，不对，最安全的路线。走。哼，想往生门跑，天真。雕虫小技。顾孙这木匠活做得越来越糙了，那个自爆符文画歪了，浪费了至少30%的威力。刚才那只是第一道防线，希望能拖住他们半炷香。我说小师妹，你这锄头到底是什么材质的？回头借我挂拍卖行鉴定一下，估价绝对能吓死人。这就是把普通的锄头村头王铁匠打的，还是残饭品，没怎么开刃，也就是够沉，砸核桃方便。跑得挺快啊，可惜此路不通。把东西交出来，留你们全尸。我说你们是强盗团伙吗？前面那波拦路抢劫的刚被熊大爷收拾了，你们又来，这年头做生意都这么卷了吗？无知小辈，死到临头还嘴硬，接阵！小师妹小心！这么好的林子都被你们熏坏了。什么法不法的？村里烧灶的时候柴火湿了就得这么吹，不然烟熏眼睛。这言出法随，还是风系神通？还要打劫吗？不打我走了啊，赶时间。到了，前面就是碧落黄泉瀑布。这就是你要找的水源，这水看着就有毒啊！这叫虫水，富含矿物质，浇地最好啦。跑啊！怎么不跑了？前面是绝地寒潭，后面是天罗地网。江诺，这次我看你往哪儿吹？谁说我要跑了？我只是来打桶水，顺便叫我家亲戚起床吃夜宵。
这是5阶巅峰！这情报有误，快升空，拉开距离！猎畜休得猖狂，正好杀了这畜生取鲛珠，比抓那丫头更值钱。所有人听令，解困守阵。小师妹，你疯了！那是5阶蛟龙，现在正是狂暴状态，谁去谁死啊！快回来，我正在计算撤退路线。撤什么？水就在前面，打完就走。大晚上的，谁有空跟他们玩过家家？不知死活的东西，省得老夫动手了。去，一边玩去，别把水弄浑了。这里全是冰碴子，怎么喝？去弄点干净的来。这是幻术，那是寒潭蛟，他在干什么？给人倒水。谢了啊，长城。虽然长得丑了点，但这吐水的本事还行，比村口那条只会玩泥巴的强。别蹭脏。搞定，这水质不错，回去煮火锅肯定鲜。走吧。走。小师妹，这玩意儿你亲戚？什么亲戚？路过的。那里面有不死草发霉的味道。小师妹，别冲动，那洞里阴气森森，连寒潭蛟都不敢住进去，绝对是大凶之地。这蛟龙刚才给你倒水，那是他脑子抽筋，不代表这洞里没别的怪物啊！咱们见好就收，赶紧溜吧。哪有什么怪物，就是一股霉味儿，估计是通风不好。寒潭蛟这种级别的妖兽守护在此，却不居住在洞内，只能说明一个问题：洞里的东西级别太高，连5阶妖兽都觉得自己不配染指。这是绝世重宝，不能让他进去！丹火焚天扇，给我轰开那畜生！这畜生竟然护主到这种地步！这是鬼面台，3阶毒草，碰到一点皮肤就会溃烂。小师妹小心！这地太滑了，也没人打扫一下。这是传说中的不死木，那是延寿果的原种。据古籍记载，凡人吃延寿白菜可增500年寿元。这东西在九州早就绝迹了，只有丹顶阁的禁地里供奉着万颗化石。这不就是咱们村口用来拴驴的那种烂木头吗？我还以为是什么宝贝。别动，生物有灵，直接上手摘会损耗药性的，得用玉盒，还得焚香沐浴。什么神物，都干成石头了，带回去种在厕所旁边吧，那里肥力足，看能不能救活。要是能长出来，这果子炖汤应该有点嚼劲。拿延寿果种厕所，还炖汤，这一颗果子放到外面拍卖行，能换下半个逍遥宗。大黄，住腿！那是神木，不可亵渎。石灵蚁，这树之所以枯死，是因为被虫蛀了。大黄的尿把虫子杀死了。这哪里是狗尿，这是神仙水啊！干得不错，这烂木头也没别的用，带回去给3师兄做个板凳吧。我看这木质挺硬，应该做不坏。用不死木做板凳，坐在上面修炼，恐怕猪都能飞升吧。行了，东西拿到了，水也打满了。那个老头还在外面吗？还在，而且好像在叫人。刚才我感应到几道传讯符的气息，估计丹顶阁的高手都在往这边看。叫人，正好省得我一个个去找。走，回宗。既然他们不让我们好过，那咱们就回去给他们个大惊喜。传令下去，调集所有在附近的丹顶阁弟子，带上破阵雷珠，我就不信炸不平这个山头。可是长老，这里是万寿山脉核心，哪怕把这片山脉夷为平地，也不能让那个死丫头把东西带走。哟，这么多人啊！想要这个？给我抢！谁抢到赏灵石10万！给我杀！大黄，看来咱们得坐快车回去了。送我们一程，这葫芦里的水分你一口。7天了，长老，里面一点动静都没有。看来那些不知道天高地厚的杂役，要么是逃了，要么是饿晕在里面了。方圆100里都被我封锁了，他们能逃到哪儿去？那几只畜生应该也饿得差不多了。
正好抓回去炼百寿丹。传令，破阵！进去后先把那块地铲平，把那个叫江诺的给我绑了，我要审。他怎么追过来了？接阵，快接阵！这畜生来报仇了！他去后山等主人兑现承诺。主人，难道是江诺？快！渴死我了！我的菜啊，我的苗啊！出门一趟把你们饿瘦了，这就开饭！没死，不仅没死，还坐着那条5阶蛟龙飞回来了，装神弄鬼。万寿山脉的水源都被我看守着，你那葫芦里装的怕不是尿吧？这是韩世涵最深处的地脉带灵乳，哪怕是元婴期修士都不敢轻易潜入潭底去取。你拿它来浇地？老头，你吵死了！怎么你也渴啦？想喝自己去后面排队，大黄还没喝呢。浪费，太浪费了！我费尽心机封锁水源，是为了逼死杂叶峰，结果搞来了比宗门灵泉还要高级100倍的神水，而且是按吨批发的。江诺，你私闯禁地，盗取宗门资源，这寒潭水乃是万寿山脉共有之物，你私自开采，该当何罪？来人，把这些赃物抽样，这是丹鼎阁的战略物资。赃物？我在村里种地的时候，去河边打水，从来没人管。怎么进了城，连打桶水浇花要被扣帽子？这是我凭本事借来的水，那条长虫都同意了，你算老几？我看你是找死！连种出来的葱都能打人，这还是灵芝吗？乖，别跟这种没见过世面的人一般见识，好好长个儿，过2天拿你们蘸酱吃。老头儿，水我有的是，地我也种活了。你要是想打架，我这锄头正好还没松完土。你要是想没收，你得先问问我的庄稼答不答应。好得很，你别得意。有些东西不是你一个杂役弟子有命享用的。咱们走着瞧。吓死我了！这老东西要是真拼命，咱们还真不好办。拼命？他那身子骨太脆，不够大黄一口嚼的。行了，二师姐，你给这几颗果子缝个衣服，别让他们受潮。3师兄，赶紧做几个架子，这瓜藤长得太快，没地儿爬了。4师兄，算账，这批菜长出来能卖多少钱？这回咱们杂役峰不仅要吃饱，还得让那些想饿死我们的人求着我们要饭吃。师妹，水的问题解决了，但咱们面临一个更严峻的问题，没钱。怎么会没钱？大比赢的奖金呢？这次修缮机关屋的材料费，还要给那条蛟龙买过路费，不仅没剩，还倒欠伤亡3万灵石。而且邱鹤龄那个老东西太阴了，他发布了丹道封杀令，他是想把货烂在咱们地里。他不让别人买，咱们就不能自己卖吗？谁敢？丹鼎阁掌握着全宗的丹药供应，这招连做够。那就不卖给他们原材料。既然大家都怕没丹药吃，那咱们就卖能当丹药吃的菜呗。什么意思？这玩意儿，刚才我吃了一口，感觉比上次师傅给我的那颗回气丹劲儿大多了。只要我们的菜比他们的药好，还比他们的药便宜，你说那些人是选命还是选钱？但我们需要一个不怕丹鼎阁的中间商，正好我的债主今天要来催债。钱师弟，听说你们得罪了丹鼎阁，这3万灵石的债，我看是很难还上了。不如把这块地抵押给压盟、商盟。裴老板是吧？尝尝，自家种的，没打农药。我看你脸色发青，眼底发黑，吃这个补补。江姑娘说笑了，裴某不吃就是不给面子，这可是好东西，我不骗人。这是刚才地里拔的啊！地里多的是，大黄都不爱吃这口味。钱师弟，江姑娘，咱们谈谈合作吧，这债不用还了，我入股。入股不行，咱们只谈代销，利润4、6开，你4我6。成交，但我有个条件，这种特产必须独家供应商盟。没问题，只要你能卖出去，别让他们烂地里就行。还有个事儿，丹鼎阁不是断供吗？咱们也断。从今天起，杂役峰的东西，丹鼎阁的人不许买。疯了吧？这是公开叫板丹鼎阁？杂役峰能有什么好东西？还比丹药强10倍？我看这就是想钱想疯了，谁买谁傻子。各位师兄师姐，咱们丹鼎阁新出的回春丹，那是邱长老亲自监制的，品质保证，别去买那些不干不净的野菜，吃坏了肚子是小，毁了道基是重。什么味儿啊？我闻了一口，怎么感觉卡了3年的瓶颈松动了？我体内的暗伤竟然不疼了。这汤怎么卖？第1天开业，前10碗免费试吃。师兄，请。
神药啊！比丹顶阁的1阶极品疗伤丹还要强，我要买10碗。好，我玩绝的。长老，现在怎么办？既然那是神药，那就说明那是妖物所化。传令下去，通知所有长老，明日随我去见宗主，倒要看看。等我把他定性为勾结妖魔、祸乱宗门的异端，他种出来的，我要让他连根拔起，死无谁敢吃。宗主，您还要纵容那个妖女到什么？杂役峰售卖并未经丹道淬炼的妖植，不仅扰乱市场，更是拿全宗弟子的性命开玩笑。那些东西未经火炼，单独内运，现在看着有效，日后必成大患。邱长老，话不能说的这么绝嘛。我看那几个卡了瓶颈的小家伙吃之后都突破了，那是透支生命。宗主不信丹道1000年的传承，未经炼制的草木皆有毒性，这是常识。他江诺何德何能，能打破常识？那依邱长老的意思，立刻查封杂役峰，将江诺及其党羽拿下问罪，毁去所有妖植。否则丹顶阁即日起无限期封炉，逍遥宗上下3万弟子的丹药恭敬，请宗主另请高明。哟，挺热闹啊，这是集体要饭呢。妖女，你还敢来这神圣之地？我不来怎么知道有人在背后说我坏话？老头儿，你说我的菜有毒？那是妖物，不是菜。你自己种不出来就说别人是妖法，我那是施防胶水正经种出来的。倒是你们把好好的草药扔进炉子里烧成灰，搓成泥丸子卖高价，那才叫暴殄天物吧？你放肆！黄口小儿竟敢侮辱丹道！邱长老，数据不会骗人。过去3天，商盟的反馈显示，服用了杂役峰产品的弟子无一人出现不良反应，反倒是吃了你们清心丹的有好几个拉肚子。那是排毒哦，原来拉肚子叫排毒，那吃我们的萝卜突破境界叫什么？叫回光返照。宗主，若他不除，我丹顶阁绝不复工。邱老头，你不就是怕我的菜抢了你的生意吗？哼，满口铜臭，老夫维护的是丹道正统。既然你说你的正统，我的野路子，那咱们就比比呗。你想怎么比？下个月不是有什么9宗丹道大会吗？你们丹顶阁不是每年都要去显摆吗？我也去。你去？你会炼丹吗？你有丹火吗？你懂药理吗？我不懂炼丹，但我懂种地。我们就比比，是你炼出来的丹药厉害，还是我种出来的原生态厉害？如果我输了，杂役峰就地解散，我任凭你处置。但如果你输了，我不可能输。如果你输了，丹顶阁以后见了我杂役峰的人得绕道走，而且你要把你那口所谓的镇阁宝炉送给我家大黄当饭盆。狂妄！好，既然你要找死，老夫就成全你。宗主作证，下月丹道大会，我丹顶阁与杂役峰一决高下，既分胜负，也决生死。准了，下月15 9宗丹道大会见分晓。哼，小丫头，珍惜你剩下的日子吧。在丹道大会上，我要让你知道什么叫规矩。四师兄，那老头刚才说的镇阁宝炉是金的吗？大黄最近刚好缺个磨牙的。那是天阶法宝，不过如果是用来磨牙，硬度应该够的。神级种植术，终于要离开宗门大阵的保护范围了吗？小师妹，这回玩脱了。丹道大会不是斗兽，那是邱老头的地盘，评委是他的人，规则是他定的，连比赛用的火炭都是丹顶阁特供。你拿什么赢？拿头赢？还有命？四师兄，咱们封的地是不是快种满了？啊，是啊，但这和赌名有什么关系？地不够种就得开荒。我看丹顶阁那几座山头就不错，向阳、通风，适合种花椒和朝天椒。你是想收购是丹顶阁？既然他们不让我好好种地，我就把他们的地都种了，到时候规矩就是我们说了算。这步棋走出去可就回不了头了。以前别人只当你是运气好的村姑，这次之后你就是9宗公敌，怕不怕？师傅，在老家的时候，村长爷爷教过我一个道理：如果有人想掀你的饭桌，最好的办法不是护着碗，而是先一步把桌子掀了，再把那人的头摁进饭桶里。好，
好一个掀桌子！既然徒弟有这志气，做师傅的也不能太寒碜。这次丹道大会，我陪你走一遭。去！怎么了，老铁？感冒了？没，感觉咱家那个小兔崽子好像在外面搞什么大动静，那股子要把天捅破的劲儿，像我。像你就完了。诺诺那是去建设美好新农村的。怎么了？小师妹，有人刚刚并记的消息，邱鹤龄以除魔卫道的名义发布了单格绝杀令，凡能取你项上人头者，赏多少？100万下品灵石，外加1颗5品延寿丹。这老东西是把丹顶阁的老底都掏出来了吧？这是真不想让你活到下个月比赛啊！小师妹，别怕，只要不出宗门大阵。不是，我好歹也是养活了一疯人，种出了起死回生草的农场主，脑袋就值100万，才100万，看不起谁呢？江师妹是吧？奉邱长老令，特来通知一声。从今日起，宗门内务堂暂停对杂役蜂供应一切灵芝肥料，包括也不限于灵土、兽骨粉以及各类催生液。邱长老说了，既然你们杂役蜂想在丹道大会上露脸，那肯定有过人的本事。这点小小的资源调配，想必难不倒你们吧？就这事儿，没肥料，你这些破苗子不出3天就得死绝，到时候别说参赛，你们能不能吃上饭都是问题。大黄。送客。小师妹，这回真麻烦了。我扫听了一圈，别说宗门内部，就连山下的黑市，所有能用的灵肥都被丹顶阁高价收走了。这片地虽然被我用稀土改良过，但架不住种的壳东西太猛，那些叶片边缘已经开始泛黄，那是缺肥的信号，市面上买不到。这帮炼丹的太有钱了，溢价3倍操购，谁还敢卖给咱们？唉，那就只能自力更生了。自力更生？小师妹，那是肥料，不是路边的野菜，要有灵力的。咱们蜂除了石头就是草，拿什么？小师妹，你不会是想……在老家的时候，村长说过，庄稼一枝花，全靠粪当家。这可是纯天然、无公坏、高浓度的顶级氮磷钾啊！你不要过来啊！我是有身份的狗。别浪费，咱们蜂现在正是困难时期，作为家庭成员，你得有奉献精神。四师兄，去后山扫点落叶来，最好是那种腐烂的差不多的。大黄吃的是极品灵石，啃的是天阶法宝，进的好，出的能差吗？拉出来的可是乡间边的屎啊！成了，这肥力绝对够劲。小师妹，咱们这是要种地还是要灭门啊？这叫发酵的味道，是丰收的前奏。邱长老既然断了咱们的粮，那咱们就请他们闻闻这一山的香。这效果，这哪里是肥料，这是金加拉成精啊！我就说嘛，庄稼全靠粪当家，你看他们吃的多开心。别喂了，撑死了！小师妹，你在煮什么？空气里有一股让我想把昨天的晚饭都吐出来的味道。我在施肥啊，大师兄，你看长得多好。施肥？你这是在炼制什么绝世毒蛊吧？这味道，连我的护体罡气都防不住。那是自然，这可是大黄亲情赞助的，肥力那叫个地道。别提我的名字，丢不起这人。杂役蜂江诺何在？有人举报你们违规排放有毒气体，涉嫌危害宗门安全，还不速速开启大阵，接受检查！你们竟敢！
词？不，我觉得他是真的不行了。袭击戒律堂副堂主，这罪名要是坐实了，咱们得赔多少钱？唉，这体质也太差了。城里人就是娇气，闻点农家肥都能晕过去。大黄，去打桶水来，先把人泼醒。咱们可是正经种地的，别真给人熏出个好歹来。还要我去救这个来找茬的？谁暗算本座？醒啦！大黄去打的水还是热乎的。江诺，钱不宽，公然在宗门内释放毒气袭击戒律堂副堂主，这是死罪！哎呦，沈堂主，什么毒气？那是咱们杂役峰搞农业生产必须要用的有机肥，施肥还犯法吗？施肥？刚才玉寿峰那边传讯说护山神兽都口吐白沫。沈大人，这味道是大了一点，但效果好啊！您看，这不也是为了给宗门创收吗？创收个屁！制造恶臭扰乱公共秩序，袭击执法人员，还有一共23000下品灵石，现结少一个子儿，我就封了你们这破山头，把你们全都赶出去！村口王大爷卖一头猪也才几百个铜板，这城里的罚单怎么比抢劫还快？沈黑脸，我们杂役峰穷得好起来都得含着泪走，哪来的钱？没钱就拿人抵债，或者把地契交出来。没钱，地契也没有。哼，那就别怪我不讲情面。这是刚才那片枯苗。都说了是施肥嘛。沈大人，罚款能不能缓几天？实在不行拿这个抵。你确定这玩意儿能吃？自家种的，没打药，尝尝，不好吃不要钱。那可是神肥催出来的头叉啊！这一口下去得多少灵石？沈大人，味道如何？抵那2万罚钻够不够？虽然不足以完全抵消罪过，但念在你们是初犯，且确实有悔改表现，这次罚单就算了，但下不为例。若再有这种毒气扰民的事，绝不轻饶。明日送2个到戒律堂，本座要拿去化验成分，看看有没有违禁。吓死我了！还好这老小子识货。不过小师妹，这萝卜效果这么好，刚才那是便宜他了，那一根萝卜至少能卖5万。大黄的肥料劲儿太大，这才半天就熟透了，咱们几个人根本吃不完，再不收就要老了。卖啊！这品质，咱们卖给内门那些冤大头，绝对发财。刚才那姓沈的虽然走了，但丹顶阁那边的封锁还在，采购部不收咱们的货，任务大头也不挂咱们的单子，怎么卖？逍遥宗内的正规交易渠道都被各方垄断了。谁说非要走正局的？既然他们不收，那我们就去摆地摊，只要东西好，还怕没人抢？大师兄，带上你的锅和刀，咱们去给这帮没见过世面的城里人一点小小的美食震撼。就这儿了，风水宝地。喂，小师妹，你们这是过家家呢，赶紧收摊回家吧，别在这丢逍遥宗的脸了。这位师兄话别说太满，待会儿闻着味儿了，记得排队。大师兄，请坐。通体晶莹如白玉的银萝卜，处理一下。起！这要是砍在人身上，怕是连护体灵光都来不及反应就被骗成刺身了。有点意思，我就说今天怎么总闻到一股穷酸味儿，原来是杂役风之前断供肥料的事儿没能整死帮这帮人，没想到他们居然还能弄出东西来卖，而且卖的还是这种上不得台面的吃食。邱执事，虽说杂役风经费紧张，不至也追沦落到这种地步吧？大力萝卜汤，你们该不会是想用这种凡人的泔水来赚同门师兄弟的血汗钱吧？邱执事要是买不起，可以去那边排队领救济，别挡着我做生意。这种充满了杂质的食物，吃一口就会在体内郁结成毒，不仅无益，反而会毁了你们的根基。正好今日路过，我也带了一些刚出炉的回春丹，这批丹药品质极佳，只卖100灵石一颗，
吃了不仅疗伤，还能精进修为，这才是修士该用的东西。这就是修真界的傲慢，宁愿花大价钱吃那些充满了丹毒的药丸，也不愿意相信一口纯净的食材。别急，火候还没到。什么味道？是元气龙爪极致产生的化形异象，哪怕是3品丹药，也从未出现过这种异象。汤好了，谁刚才说这是洗锅水来着？麻烦让让，别耽误识货的人排队。雕虫小技，不过是加了些迷幻心智的香料罢了，莫要被这妖术迷了眼。没人敢喝，那可惜了。大师兄，这第一锅汤火候正好，要不咱们自己分了吧？我们是找铁柱，听说他接了猎杀铁背狼的任务，看来是栽了。救个人，回春丹能不能便宜点？我只有这些了。100灵石一颗，概不深浅。你这点钱，连买废丹都不够。哪怕是毒药，至少能在死前做个饱死鬼。给我1碗。我就说是毒药！江诺，你竟敢公然在交易区售卖毒物，残害同门！我突破了，困了我3年的瓶颈破了。真的假的？张铁豆，你是托吧？托你大爷！老子感觉现在能一拳打死一头牛！再来1碗，张师妹，我要再来1碗！动不动先来后到，我先排队的，我出20灵石，买50钱，我是你13多年的义父友的亲弟弟啊！给口汤喝吧！这不可能，一定是透支潜力的邪术。身为炼丹师，我能清晰地感觉到那个弟子此刻生命力旺盛的吓人，哪有一点透支的样子？排队，都给我排队！那个要不头伸进来的，你是想把自己炖了吗？每人限购1碗，不许打包，这锅不够了，后面的人别排。邱执事，看来大家还是更喜欢这种乡野气息。您的回春丹还是留着自己补补吧。我看您脸色不太好，是不是上火啦？好，很好，好手段。但这逍遥宗是有规矩的地方，既然是做生意，那就得按生意的规矩来，无证经营，扰乱市场。我看你这摊子能摆多久？大师兄，收摊，回家数钱。今晚给大黄加个鸡腿，刚才那一嗓子吼得不错。让开，都给我让开！执法队办事。刘管事，就是他，不仅在这公然售卖不明液体，还聚众闹事，打压同门。好大的胆子！哪个疯的？谁批准你在这摆摊的？这位管事，我这只是卖点早饭，赚的辛苦钱贴补家用，还需要特批吗？早饭？刚才那个弟子喝了你的汤，当场连破2级，这分明就是药效极强的丹液。那是萝卜汤，萝卜本来就补气，他自己身体好突破了，难道我还要负责帮他压制修为吗？哼，还敢狡辩！你售卖不明药物，涉嫌危害宗门安全，把那口锅还有那个袋子，统统交出来！趴下！不能打，这里是宗门重地，如果大黄动手伤人，那就是纵兽行凶，到时候别说钱保不住，搞不好还得赔付巨额医药费，甚至被赶出宗门。怎么，还想放狗咬人？罪加一等！来人，把这狗也给我抓回去！疑似疯狗，需做人道处理。大师兄，别动。行，你们说规矩，那就按规矩，我不摆了。既然是违禁品，钱必须充公。刚才那些零食是大家自愿给的食材费，不是药费。既然你们说这里不能卖早饭，那我回我自己的山头吃，总不犯法吧？好，算你识相，以后别让我在交易区看到你，否则见一次砸一次。江诺，做人要有自知之明，有些生意不是什么阿猫阿狗都能做的。行啊，本来我也觉得路边摊配不上我的神级食材，你们把客人都赶走了，那我只能在家里把门开大点，让他们自己求着上门了。小师妹，怎么会来这么早？不是说要卖到晚上吗？不卖了，被人赶回来了。
这里放灶台，这里放桌子，还得搞个排队区。三师兄，把你的木头都拿出来，我要建修真界最大的食堂。就在这儿，不需要太复杂，重点是大，一定要大。多大？能装下1000人吃饭那种，还要通风好，光线足，最好进门就能看见后厨的大锅，让大家闻着味儿就走不动道。1000人，小师妹，咱全宗门加起来也就3000多号人，除去闭关的、外出历练的、地谷不吃饭的，撑死了1500。你这是要把整个逍遥宗都装进去？做生意要有前瞻性嘛。四师兄，这些钱当你入股，负责帮我算账和采购佐料，怎么样？既然师妹这么有诚意，那师兄就勉为其难帮你管管账。不过丑话说在前头，要是亏了，这本金可不退。亏不了。三师兄，这是我画的设计图，你看看能不能做？懂了，动线循环全自动流转，这是机关食堂啊！我就画了个大棚子和几张桌子，没问题，半个时辰。啥？半个时辰出图纸？建好。起，去。那是三师兄从禁区边缘偷偷砍回来的铁力神木，现在居然被拿来盖餐馆。上梁。好了，有点赶，粗糙了些。这叫粗糙？这要是放在前世，高低得拿个普利茨克奖。进去看看。适应不同种族，有的师兄体型大，有的小。绝了！三师兄，你这简直是人体工学大师啊！这样省人手，不用跑堂的。这就是修仙界的生产力吗？这哪里是食堂？这分明就是一座精密的工业流水线。硬件齐活了，四师兄，接下来看你的了。这招牌怎么挂？是不是太狂了点儿？咱这才刚刚起步，容易招打。做生意不狂怎么让人记住？再说了，就凭师妹你能让人原地突破的萝卜汤，这名字不仅不狂，还谦虚了。既然丹顶阁说我们无证经营，那是他们眼瞎。现在我们有店面，有招牌，我看谁还敢说这是路边摊。好，那就这么定了，明天正式开业。菜单我都想好了，除了萝卜汤，再加上红烧肉、清炒小白菜，主食就上那个灵米饭。价格呢？这萝卜汤怎么也得卖个50灵石1碗，比起回春丹还是便宜了一半，绝对有人抢。不行，50太贵了。师妹，你那是神药，50我都嫌亏本。我们现在是被封锁状态，邱鹤林肯定会想办法阻挠客流。我们要的是流量，只要人进来了，吃了第一口上瘾了，以后涨价不就是我们说了就卖10灵石？疯了！那一锅汤光是耗费的灵气都不止这个数，还有大黄的肥料成本呢。不仅是传单，还是优惠券。我去把这些撒遍外门和内门必经之路，上面就写万界第一大食堂开业大酬银，凭此券全场菜品前3天半价。万事俱备，只欠客源。邱鹤龄不是说只有丹药才是正统吗？明天我就让他看看，什么叫民以食为天。地里的萝卜够不够？那头刚抓回来的蛮猪肉质怎么样？姐，大师兄，这一手庖丁解牛用来切猪肉，简直是降维打击。肉质尚可，就是土腥味重了点，只能多放点大料压一压。四师兄，人来了吗？急什么？让香气再飘一会儿。铁柱，你确定没骗我？5块灵石就能吃到堪比回春丹的东西？就是，我这月汞方就剩10块了，要是被坑了，我跟你没完。哎呀，你们去了就知道了。你们闻这味儿。欢迎光临万界第一大食堂，开业大酬公，凭券半价。今日特供红烧铁背蛮猪肉、清剿翡翠白菜、神力大萝卜汤。红烧肉原价30，现价15；萝卜汤原价10块，现价5块。师兄，你们这是做慈善？概不先正，只收现灵石，
要吃赶紧，后面还有人排队呢。我要1份红烧肉，再加1碗汤。好嘞，红烧肉1份，汤1碗，收你20零食。进去找座，等着。爽！突破了，没有单独，一点杂质都没有，全是纯粹的气血之力。我要1份，我也要。别急，排队，一个一个来。大师兄，红烧肉不够了，再切1头猪。30个传送到，速度调快点。3号桌催饭了，大黄不准偷吃肉，那是给客人的。这一顿饭卖的钱，够买多少根骨头啊？这白菜里竟然有木灵气！我修炼木系功法3年了，还没这一盘白菜补得多。这都没了！师兄，我刚拍到啊，能不能再多点，付出双倍价钱？规矩就是规矩，明日请早。什么叫降维打击？在这个把辟谷当高尚、把丹药当主食的世界里，用最原始的口腹之欲，这就是无解的阳谋。四师兄，算算账。除去成本，净赚这个数。这只是开始，消息传得比我想象的还要快。10块零食，他们这是在砸我的饭碗！四师兄，咱是不是定价太低了？第一，这叫渗透定价法。现在的价格只是为了培养用户习惯，后面咱们再推至尊 VIP 套餐。是周通师兄，那个卡在炼气原版30年的老倒霉蛋，听说他寿元将近，再不济就要老死了，他也来吃饭。1份红烧肉，听说这能补气血。3号桌。拼了！孽畜，休想乱我道心！给我破！腹肌了，卡了30年的瓶颈，吃了1盘肉就破了。恭喜突破，不过咱们得算算账。100年铁木桌1张，加上这地板的磨损费，50亿灵石。多谢江师妹再造之恩，别说50灵石，以后这条命就是杂役风的。只是听说那个周通吃了杂役风的1盘肉，筑基了。筑基？1盘猪肉能让人筑基？哼！原本以为只是个不知死活的小丫头，没想到还真成了气候。通知赵龙他们几个，既然他们喜欢开店，那就找几个人去给他们捧捧场。我就不信这杂役风还能无法无天了不成？吃饭？哼！明天我就让你们吃不了兜着走。店家，这就是那什么万界第1大食堂，也不怎么样嘛，破破烂烂的。吃饭排队，损毁公物照价赔偿，列了3块砖，加上人工费10块零食。这小丫头片子跟我谈赔偿，少废话！给爷上一桌最好的席面，要是做的不好吃，爷拆了你这破店。先付钱后上菜，这是规矩。在外门，老子就是规矩，让你上你就上。钱师兄来了，恭贺食客破坏桌椅，扰乱经营秩序，赔偿金已经涨到100灵石了。大家快看，这店里的菜不干净，这么大一只噬脖虫，吃了可是要死人的。黑店居然给同门吃这种毒物，兄弟们给我砸！为了大伙的安全，这种害人的店不能留。等等，怎么想毁尸灭迹？2阶腐骨虫，肉质有点柴，口感应该也是苦的。这种劣质食材能不能别往我们的精品菜里扔？会串味的。你找死！谁？这里是吃饭的地方，不是斗兽场。放开龙哥！没规矩。我是受人指使的，是丹顶哥，别杀我！谁指使的不重要，重要的是地板。
这桌子，还有刚才被你吓跑的客人，这笔账我赔！我储物袋里有500零食，都给你，求求你们放我下来！精神损失费、误工费、品牌名誉受损费，抹个0，刚好500。滚！下次再敢在店里喧哗，缝的可就不只是嘴了。好，以后谁还敢说杂役不好欺负？二世界威武！再给我加2盘肉，这店要让账了。以后谁敢来闹事，我第一个不答应。是，那个绣花的女人太邪门了，那是元婴期才有的手段吧？咱们外门什么时候藏了这种怪物？去请戒律堂沈副堂主，就说有人在宗门内私设堂靠，聚众斗殴，致使多名弟子重伤。谁是负责人？我是。你们要是来吃饭的，请去后面取号；要是来找事儿的，刚才那波人的赔偿款还没付清，你们也要排队。牙尖嘴利，可惜本座既不是来吃饭，也不是来赔钱的。接弟子举报，杂役峰涉嫌使用违众毒物。堂主，只要不涉及魔道功法与违禁丹药，戒律堂无权干涉。我们卖的是自家种的萝卜白菜，怎么就成了违众毒物？自主清泉的前提是安全。刚才送去丹顶阁救治的赵龙等人，体内有诡异的灵力残留。邱执事怀疑是你们的食物中，你还要狡辩吗？所有食客立刻放下碗筷离开，谁敢逗留视为同谋，扣除当月宗门贡献点。看来，并没有人愿意为你们作证。封，能不能等一下？哼，还要负隅顽抗？封门可以，但是后厨那锅十全大补萝卜排汤火候正好到了9成9，要是现在火一断，这汤就废了。唉，那里面放了3根100年份的大白萝卜，还有从后山打来的野猪排骨，到了是要遭天谴的。各位师兄大老远跑一趟，肯定也饿了。既然这店要封，不如我请大家喝了再封，这是我作为同门师妹的一点心意。哼，你以为一碗汤就能贿赂执法队？简直是笑话！我戒律堂弟子铁面无私，早已岂会贪这点口腹之欲。大师哥，掀锅盖师兄们不吃，那就倒了吧，只能给大黄加餐了。好。队长，这味道好像真没毒。真的不喝吗？这可是为了去火气特意炖的。我看各位师兄肝火都挺旺的，喝一碗对身体好。这位师兄，我看你脸色发青，应该是前段时间受过寒伤吧？这汤里加了溧阳草的根须，专治寒毒。我只是尝一口，不要钱，就当是帮我试毒了，行不行？你们不是说我有毒吗？验证一下总没错吧？住手！作为队长，我有义务身先士卒。这种试毒的危险工作，本座亲自来。沈堂主，汤喝完了，还要添吗？经本座亲自试毒，此汤虽无剧毒，但灵力狂暴，普通弟子未必能承受。沈堂主，这一碗至尊龙骨汤按市价折算至少50下品灵石，给您打个折，收你5块不过分吧？记账还是现结？队长，您试毒试饱了，兄弟们还饿着呢。真的很抱歉，精炖的汤菜那是最后1分。不过要是你们不嫌弃的话，还有1桶刚出锅的乱炖，那是准备给大黄，给看家护院的灵兽做晚饭的。卖相不太好，都是些边角料混在一起煮的。这是狗食？那我以前吃的那些辟谷丹算什么？土吗？各位师兄要是嫌弃，不嫌弃。师妹，给我来一勺，算我欠你个人情。不用欠人情，帮我把门口的地扫了就行。我的腿不疼了，3年了，丹地阁的术法都没治好的旧伤，居然好了。沈堂主，这个虽然卖相不好，但真的很补，您要不要再来点？下不为例，这不可能，哪怕是丹顶阁的3品破障丹，也没有这么立竿见影的效果。这杂役峰到底在菜里放了什么？完了，大黄回来要闹了，还得给他重新煮。全队听令，经查，杂役峰大食堂食品安全合格，且具有显著的疗伤固本之效。所谓的举报，纯属子虚乌有。队长英明！闭嘴！吃完了就干活。没听见姜老板说吗？不想欠人情就把地扫了，把桌子擦了。沈堂主，既然误会解除了，那这罚款……
罚款照交，臭气扰民是事实，这是规矩。不过，能不能给我办张那个什么会员卡，以后不用排队的那种？好说好说，至尊 VIP 卡给您打8折，只要您以后常来指导工作。报！慌什么？沈志贵是不是已经贴封条了？不是啊，执事，沈阎王他带着执法队在杂役坊吃上了，还帮着江豆擦桌子扫地。什么？沈志贵疯了吗？他不想在戒律堂干了？听说有个中了3年寒毒的弟子吃了一口那边的剩饭，当场就好了。现在外面都在传杂役坊的剩饭比咱们的回春丹还管用。既然你们这么会种地，那我就让你们的地变得寸草不生。挤什么挤？没看见这里划线了吗？那个穿红衣服的，别以为你是剑锋的就能插队。凭什么？执法队了不起啊？你们怎么不排队？看见没？咱们执法队昨晚可是跟杂役坊签了安保互助条约的。沈堂主，您里面请。2楼雅座给您留好了。今天早点是紫气东来粥，江师妹特意给您留了大份。本座只是来视察工作。钱师弟，这秩序还得加强啊！万一发生踩踏，我戒律堂脸红。是，沈堂主说的是。都排好队，不要挤。大师兄，萝卜不够了，再去地下拔100根。二师姐，盘子呢？怎么全是缺口的？三师兄，桌子塌了，快去修一下。那桌客人是体修太沉了。小师妹，这也太疯狂了！我感觉我在剑锋练剑10年都没这2天切的菜多。我是剑修转修厨，但也算个雅人吧。这种流水线式的切菜，让我有一种沦为伙夫的错觉，刀心都快切碎了。大师兄，刚才有个弟子吃了你的萝卜片，当场突破到了炼气4层。他们都说大师兄你的一锅汤就能救几10个人，在你手里，这把刀是用来救命的。是啊，谁规定大刀只能在剑尖上？谁规定救人必须用丹药？小师妹说的对，既然是为了救人，那就切个痛快。小红，火大点儿！上菜。是。打烊了，打烊了，明天赶早。那个抱桌子腿不撒手的，再不做扣你学分了啊！发财了！今日净利润38000下品灵石，多少？我做1年的极冠傀儡也卖不到这个数啊！这还只是开始，今天光是至尊 VIP 卡就办出去了50张，而且刚才丹顶阁那边的线人传来消息，邱鹤龄今天的丹药铺子全天营业营业额是0。0？邱老鬼这回怕是要气得吐血3升了。有钱了，明天可以买更好的种子，给大黄盖个金窝，给小红买梧桐木搭架子。对了，还要把那块荒地也开垦出来。大黄，怎么了？是不是没吃饱？笑吧，尽情的笑吧。等明天太阳升起，你们就会发现，所谓的丰收不过是绝望的开始。沈堂主，味道如何？要是觉得咸辣，我让大师兄下次少放点盐。本座决定，戒律堂将对杂役坊大食堂进行驻点监管，任何想要闹事的行为都将被视为挑衅戒律堂。是。沈堂主英明，戒律堂万岁！将是旨，但作为交换，这伙食标准得跟上。沈堂主大义，有执法队做，咱们这小店蓬荜生辉啊！但是这么多执法兄弟要吃饭，这开销……怎么？我戒律堂给你看场子，你还要收钱？非也非也，看场子是公务，吃饭是私务，公私分明嘛。不过考虑到沈堂主的面子，我们可以推出一种什么模式？至尊执法 VIP， 持卡者不用排队，拥有专属包厢，菜品8折，且每月底结账，绝对保护隐私。不用排队，月底结账，最重要的是保护隐私。要知道，堂堂副堂主天天来杂役坊蹭饭，传出去还是有点不好听的。此卡甚好，那就这么定了。那个，刚才那种汤，以后每天给我留1罐，记账上。好嘞，沈堂主慢走。个十百千万，四师兄，你的算盘是不是坏了？怎么可能这么多？这么多亮晶晶的石头，要是换成肉包子，够大黄吃几辈子啊？今日流水，净利润39000，我卖1年的极冠傀儡，也就是这个数，而且还得看那些客户的脸色，改图纸改到吐血。这就是垄断的力量。
等口碑发酵出去，明天的收入只会更多。别吃，那是买种子的钱。将士们，抓到一个探子！探子？咦，这人好像是丹顶阁专门负责给丘壑灵扇扇子的童子。别误会，我不是来偷情报的，我是来买外卖的。买外卖穿夜行衣？还不是因为阁主下了禁令，我们丹顶阁的几个师兄闻着味儿实在受不了了，又不敢公然来买，只好凑钱让我强肉这一盒罗顿牛腩。可是我们凑了3瓶回气丹才换来的零食啊！放了他吧，顺便送他2根葱，回去告诉你们邱长老，要是想吃，让他自己来办卡，我给他99折。这3万9拿出1半作为公积金，剩下的分红。赚钱固然重要，但如果要把师兄累坏了，那这钱赚的还有什么意思？不行，不能只靠大师兄一个人，我们得升级。升什么级？我们要搞自动化，就像我在村里喂猪那样，得有个流水线。明天开始，我们要优化后厨。好主意，只要能提高出餐率，要什么设备尽管说，咱们现在不差钱。起来，给我起来训练！那是2阶妖兽的后腿肉，花了我5块零食。你平日里不是最爱吃吗？兽潮暴动了！这成何体统？堂堂灵兽，竟是借来之食！这位长老，话不能这么说。俗话说得好，众生平等，吃饭积极。您家这狮子有些消化不良，吃点萝卜叶子通通气，正好。胡说八道！我御兽品的灵兽，吃泔水突破了。陈慧，这顿加餐50零食，看在是第1次的份上，没收你们服务费。出杂役风大食堂午餐号1个，只要30零食。不要了。哎呦，是李师兄，您不是早已辟谷3年了吗？那萝卜汤是为了稳固道心，这是修行，你懂什么？宗主，这太不像话了！全宗上下都无心修炼，整日惦记着一口吃的，简直是在乱我宗门道心啊！乱？我倒觉得这几百年来，咱们逍遥宗从未像这样，往日里死气沉沉，现在呢，为了抢个号，竟然学会了团结协作。可是丹顶阁那边反应很大，邱阁主已经砸了3套茶具了。邱鹤林霸道太久了，水至清则无鱼，丹太贵则无路。江诺这丫头是条鲶鱼，把这潭死水搅浑了，或许是好事。只要不出大乱子，随他去闹。3天才卖出去5瓶回气丹。师傅，杂役风的萝卜汤喝完回气速度比咱们的1阶回气丹还要快2成，而且还没有单独。放屁！萝卜就是萝卜，怎么可能比得上我丹顶阁千锤百炼的灵丹？再这样下去，下个月的宗门资源分配，丹顶阁就要垫底了。好个江诺，好个杂役风，去把那个东西拿出来。师傅，你是说那个？可是那是禁。闭嘴！让你去就去，做得干净点。明天开始，要在东边再开垦30亩地，专门种小白菜。南面那块地留给大黄，他最近有点便秘，得多吃点南瓜。没事，小师妹，我还能切，再来5000。不行，已经彻底跟不上宗门那群恶狼的需求了。如果为了赚钱把师兄累垮了，那这钱赚的还有什么意义？钱师兄，怎么了？又没零钱了？别数了，把今天的利润都拿出来。干嘛？这可是血汗钱。我们要搞大事。明天一早，我要找3师兄，我们要让这个厨房动起来。我要让机关术和厨道结合，把这杂役风变成一座真正的全自动化的食物工厂。作为曾经逍遥宗剑道天赋最高的大师兄，我从未想过有一天，自己那双用来握寒霜剑的手会因为切菜而甚至无法握紧拳头，仿佛在说，可惜了，那个精彩别异的陆师兄，如今真的成了一个伙夫。这就是我的道吗？为了几块零食，为了给一群外门弟子做饭，荒废了剑道，透支了金丹本源，这真的值得吗？
是小师妹。别动，大师兄，你的围裙乱了。师妹，我是不是很没用？为什么这么说？但我现在连剑都握不稳了。我想帮师门赚钱，可我好像只会切菜。大师兄，你觉得丹顶阁的邱老头厉害吗？他是3品丹师，在南荒9宗里地位君主。那他的丹药好吃吗？丹药哪有好吃的？且有丹毒，吃多了经脉会痛。在我的老家，大家都说，能让人把饭吃下去，吃得开心，吃完还不难受的人才是大本事。邱老头的丹药是把人的身体当成坏掉锄头去修补，敲敲打打总会有裂痕。但大师兄你的菜，你是把灵气变成了最好消化的样子喂给他们，这是只有这一届最厉害的药师才能做到的事，比那个只会炸炉的邱老头强10000倍。这是常识，但在小师妹的眼里，这个罗氏尊姬是反过来的，能让人吃饱吃好吃的长生才是大道。没错，丹药是修补，而饮食是滋养。我的道不是杀伐，是滋养。师妹，谢谢你帮我系围裙。嘿嘿，一家人客气什么？既然想通了，那咱们就把剩下的活干完。不用那么麻烦。这就完了？这是艺术啊！完了，师妹，你刚才说要搞个自动流水线，既然要搞，那就搞个大的。光有刀工还不够，咱们还需要火，最好的火。别睡了，从今天起，你是2厨。我们要让整个逍遥宗知道，什么才叫真正的炼丹。既然他们说我们是旁门左道，那我就用这把刀切出一条通天大道来。明天大食堂20版本正式上线，邱老头，你的好日子到头了。师妹，他好像不太乐意。他说他在休产假，让堂堂焚天不死凤去当生火的火厨，这简直是对神兽尊严的降维打击。不愿意就算了，本来还说只要今晚加班，这块暖手宝就归他了。不要吗？那我扔给大黄磨牙了。这只鸡的节操似乎比我想象的还要灵活。那就开始吧，大师兄，第一批是大骨汤，得把那些硬邦邦的妖兽骨头里的髓油全逼出来。点火，好火！以前炖汤最大的问题就是火力不足，但现在有了这霸道的凤火。起！这就是大师兄领悟的厨道炼丹术：以锅为炉，以勺为铲，以火为媒。加水。成了？还没，这才刚开始。撤火。开锅吗？好喝，这比吃人参果还带劲。这里面蕴含了凤凰涅槃的一子一丝道，如果长期服用，咱这帮资质平平的肉身强度，恐怕会达到一个恐怖的地步。
甚至可能会出全员体修的盛况。管他什么道运，这一碗汤卖50块零食，绝对有人抢着买。大师兄，这种效率，我们一晚上能炖多少锅？只要食材够，只要小红不罢工，3000份打底。3000份，那就是15万零食。有了这笔钱，我就能去把山腰那片黄地也开垦出来，种上更高级的饲料。怎么了？香味，刚才那的光柱还有这味道，恐怕方圆10里的狗都被我们馋醒了。看来不需要等到中午了。开门，接客。排队，左边交钱，右边领号，谁敢插队，大黄就咬谁裤裆。 50灵石一碗，丹顶阁的回春刀才30灵石，你这一碗汤难道能比丹药还神？爱喝不喝。下一位。行，我就尝尝，要是没效果，我拆了你们这黑店。你要的效果，喝完再评。这也没啥。火，好纯粹的火。哟，劲儿挺大。 神汤，这是神汤啊！师妹，全满了。每人限购1碗，想喝明天请早。以往在剑锋练剑时，我也曾享受过师弟师妹们的崇拜，但那种崇拜是敬畏，是距离感。而现在，剑修杀人，除修活人，谁高谁低。原来如此，手中无剑，心中有剑。这把菜刀就是我的道。大师兄，没事，只是想通了一些事情。师妹，收钱吧。 今晚我还能再切5000斤。师妹，按照这个速度，3天内就能把欠款还清，还能有盈余去买更好的种子。丹顶阁那边今天的散客流失率估计超过了90%。邱鹤林估计要气吐血了。不过他那种人吃了这么大的亏，肯定不会只在家里摔杯子。需要我晚上去巡逻吗？不用，大师兄你好好休息，养精蓄锐。有些人如果不按规矩出牌，那我也早就给他准备好了惊喜。 4321，4322，爽，这才叫日子。别数了，老四，过来吃肉。师妹你不懂，数钱也是一种修行。今天的流水抵得上杂役峰过去10年的总和。更重要的是，我刚才让负责外围消息的线人去打听了，丹顶阁今天下午的丹药销量，断崖式下掉了30%。3成，仅仅是一顿饭就能撼动丹顶阁100年的金鸡。低阶丹药就是骗局，这就好把苹果榨成汁煮干，最后把剩下的渣子搓成丸子卖给你，还告诉你这叫浓缩精华。而我们是直接让人吃苹果，谁高谁低，傻子都知道。师妹这比喻直指大道，3成利润足够让邱鹤林发疯了。难不成他还能咬我？他不会咬你，但他会放狗。今晚的风不太对，虽然隔得很远，但我能感觉到几股令人恶心的视线，正粘在杂役峰的结界上。我知道二师姐的直觉从未出错过，文之修的是织造道，对气机的变化敏感的可怕。他说有人在看，那就一定有人在看。需要我把刚做好的自动防御箭塔架起来吗？就在山门口，一共240发毒弩，射程1000米。咱们是开食堂，别把客人吓跑了。那是防守，我还设计了一个迎宾模式，如果识别到是非敌对目标，箭塔会发射彩带。那就这么定了，今晚大家该吃吃，该睡睡。二师姐，辛苦你盯着点外面的动静，要是真有不长眼的进来，放心，进来容易，出去难。 给我念！今天又有多少不知死活的东西来退单？回禀长老，今日外门共有324名弟子申请退货，理由是他们手头紧，临时要留着去杂役峰办卡。办卡，又是办卡！这几天杂役峰那个所谓的大食堂，简直就是吸血的魔窟。是不是你们炼丹的时候偷工减料了？为什么他们说那汤的效果比丹药好10倍？ 见过内门刘长老。邱鹤莲，这1季度的报表我看过了，我不听解释。上个月上缴的灵石少了3成，这个月才过去一半，流水居然跌了7成。邱鹤林，你坐在这个位置上太久了，若是下个月还不能回正常，丹顶阁明年的资源配额就砍掉1半吧。至于你，若是管不好，今日流水3600下品灵石，这还不算那些预充值的会员卡。四师兄。 那咱们是不是有钱修路了？我想把山脚那段路铺平点，不然牛车走起来太颠，容易把蛋震碎。修，必须修！就算你想给那头牛镶金牙都行。大概是有些老鼠闻着味儿想来偷东西吃了。
那得让大黄警醒点儿，咱家的萝卜可金贵了，一根都不能少。这味道有点上头。这是你们最后的晚餐了。绝户毒这种断子断孙的东西，也就那些名门正派的长老才拿得出手。可惜了一块好地，今晚之后怕是要变成死地了。头儿，怎么感觉刚才有一阵风？废话，山里能没风吗？赶紧寻完去大食堂排队。听说明天早上的特供是神仙粥，去晚了连汤渣都没了。这就是所谓的名门正派，警惕性低的令人发指。不对劲，非常不对劲，这土在呼吸。什么鬼东西？这地方不对劲。情报里只说杂役峰有个厨子刀法不错，有个女娃力气挺大，可没说这里的装甲成精了。幻术。怎么可能？绝口毒失效了？不仅没失效，反而像是变成了肥料。这到底是什么东西？说好的种地呢？谁家地里种这种怪物？给我断！怎么可能？他怎么能把毒喷回来？哪有当场就能把毒液当口水吐出来的？还吐得很精准。走开！不！完了，吵到老大了！这毛茸茸的不是狗，是这里的老大。大黄，早啊！昨晚总觉得忘了点啥，好像施肥的时候手抖多倒了点儿。哇，这是变异了吗？长得也太好了吧！咦，这不是人吗？这也太拼了吧！为了偷几根萝卜，竟然在树上挂了一宿。这年头的小偷敬业程度简直让人感动。喂，醒醒，别睡了！我的修为，穿得黑漆漆的，现在的偷菜贼装备都这么专业了吗？这就是那个传说中的杂役峰魔头？不对，能把一株普通豌豆养成筑基期杀手植物，这绝对是返璞归真的绝世老怪。前辈饶命，晚辈只是迷路了，误入贵袍地，绝无恶意。大半夜穿着夜行衣迷路到别人菜地里，你知道这些菜苗多金贵吗？这可是我辛辛苦苦配了发酵肥才长出来的。过来，表现不错，以后你就叫小花，专门负责看门。要是再有这种不长眼的进来偷菜，你就给我。行了，这人一看就不卫生，吃了容易闹肚子，送去戒律堂太麻烦了，直接放了那不行，偷菜成本太低。既然这么喜欢挂在树上，那就成全你。四师兄，你醒了没？来活了！怎么了，小师妹？大清早的，哟呵，绝后毒的味道，还有血腥气。师妹，你这地里是种出个祖宗啊？他叫小花，看门用的。师兄这儿有个偷菜的，好像被小花喷了点农药，废了。你看怎么弄？还是个熟面孔。药监是黑市杀手榜前10才会用的玄铁令，这是来灭门的。不过既然小师妹认为是偷菜的，那就是偷菜的。师妹，最近总有些人想来蹭饭，正好缺个活招牌，杀鸡儆猴。行，我去给小花浇点水，昨晚肯定累坏了。回去告诉邱鹤礼，他想玩阴的，咱们就陪他玩到底。不过在那之前，小花是吧？来，把你昨晚的战利品叼起来。走，去山门口，把它挂在最显眼的那棵歪脖子树上。我要让全宗门人都看看，感动杂役峰一草一木的下场。快点！今天的萝卜汤听说限量500碗，来了！干嘛？看到仙女了？这不是？你们看，那是个啥？
这是个人！是我！这杂役疯疯了吗？在山门口养妖直。那个被挂着的人是谁？看着怎么有点眼熟？那是踏云轩，这是职业杀手的装备啊！哟，这么多人，各位是来吃饭的，还是来参观咱们杂役峰新景点的？给大家介绍一下，偷萝卜未遂人员，为了警示后人，特此展览3天。行了，想看热闹的，每人交1块下品零食；不想看的，赶紧去食堂排队。今天的汤快没了。哎，我的汤啊，快啊，没了！师兄，这个人还能收门票？蚊子腿也是肉。再说了，这不仅是赚钱，还是打广告。师妹，这人身上有股味儿。什么味儿？是不是小花口水太臭了？是火毒味儿，还有一股子常年浸泡在药渣子里的酸气。这种味道，整个逍遥宗只有一个地方有，丹顶阁的废丹房。这人是丹顶阁派来的？那位邱办事还真是沉不住气。偷菜我能忍，但是毁地就是生死大仇，太过分了！这是恶性商业竞争，咱们必须举报他。咱们换个更直接、更痛快的方法。鉴于该人员对我峰土壤造成了不可逆的精神污染，且浪费了小花同学宝贵的消化液，现列出赔偿清单如下：小花诊养费、土壤惊吓费5万吧，总计5万下品零食。5万零食，邱执事会给吗？他会给的。这人可是筑基巅峰的死士，培养一个不容易，这就是把柄。而钱不冲最擅长的就是把把柄变现。哇，师兄你真厉害！对了，既然这人这么值钱，是不是得给小花加个餐？我看他好像还没吃饱。别真吃了，咬坏了就不值5万了。小花忍忍，等钱到了给你买2头猪吃。钱师弟，这就没意思了吧？我那弟子昨夜练功走火入魔，这才误闯贵峰。梦游嘛，难免走错路，何必闹得这么大？梦瑶梦到穿着夜行衣，怀里还揣着剧毒瓶子，这梦做的挺专业啊。年轻人不懂事儿，喜欢瞎穿。行，咱们论论损失。5万零食带了吗？邱执事的意思是2万，不能再多了。2万！你知道那瓶绝户毒倒下去，对我们家小花幼小的心灵造成了多大伤害吗？他现在看到黑衣服就想吐酸水。既然没诚意，那就送客吧。小花，开饭了，这腊肉咱们自己留着过年。别吃！5万就5万，钱师弟，做人留一线，日后好相见。好说好说，师妹放人。吐出来吧。管事，这人的腿，你把他废了。饭可以乱吃，话不能乱讲。他自己往小花嘴里跳的，消化液这种东西又不长眼睛。你看，50刚过1克。咱们走着瞧。慢着，送你们的。我看这人瘦的皮包骨头，拿回去炖个汤，给孩子补补，别以后出来丢人现眼，连个贼都当不明白。这萝卜我记下了。师兄，那萝卜挺好的，干嘛给他们啊？那叫诱饵，吃过咱们的东西，以后他们的嘴就刁了。这5万银石只是开始，以后丹顶阁的钱都会流到咱们口袋里。花了10年心血培养的王牌，那5万零食本来是打算用来疏通关系、竞争阁主之位的，现在全没了。去请沈副堂主，就说我有杂役疯娘养妖物的铁证。副堂主，这腐蚀力度要是喷在人身上，护体罡气怕是跟纸糊的一样。裘鹤龄那个老东西坑我，要是贸然冲上去，那怪物受惊喷一口，自己这条命还要不要了？副堂主，如今杂役疯并未主动伤人，若是我们贸然闯入，岂不是显得我们执法不公？那咱们战略性取证，先回去查查那个受伤者的底细。如果是黑市杀手，那杂役疯是正当防卫。奇怪，今天人都哪儿去了？咱们的汤今天可是加量不加价。师妹，别看了，那帮人被小花吓破倒了，估计这几天都不敢来。四师兄，虽然赚了点钱，但我还是觉得心里不踏实。咋了？那邱老鬼都被坑得吐血了，还有谁敢来？你看啊，这么大一座峰，就小花一个保安，咱一张嘴也忙不过来啊。
而且它这颜色太显眼了，要是有人趁它睡觉偷袭怎么办？就昨晚那架势，别说2个贼，就是一个连的贼来了也是送菜。那师妹你想咋办？咱们得有墙，得是那种让贼进不来出不去，甚至连看都不敢看的墙。二师姐，救命啊！家里不安全！站好，气喘匀了再说话。还有，鞋底蹭脏了第2块青砖。师傅，这回真不是我要咋呼，咱们峰现在的安保措施太简陋了。虽然有了小花，但我刚去转了一圈，发现问题很严重。什么问题？人手不够啊！小花毕竟只有1张嘴，要是被人从后面偷袭，咱们这一山的萝卜白菜还要不要了？而且那些大宗门都有护山大阵，咱们这儿4面透风的，我这心里实在是不踏实。确实有问题，是吧？我就说这防御太薄弱了，太丑了。根基向左倾斜了3分，叶片的分布不符合5行方位。咱们现在的重点是不是偏了？还有这花朵的朝向也完全没有考虑到采光。重点是它会吃人了。这茎干的弯曲度也毫无美感可言。